吴墨，你可以爱一个人到尘埃里，但没人会爱尘埃里的你。主上，您的出现是救赎，也是我烙印在骨血里的诅咒。主上，属下吴墨特来向主上复命。吴墨，那不就是昨天在古籍里看到的名字吗？幽篁阁的暗卫首领，江湖杀手榜榜首，冷心冷情，杀人如麻。他原本以为会是一个凶神恶煞，挂在门上可以镇宅的那种，没想到竟然生了这样的一副好相貌。他穿书了，还穿成了这个男人的主子，那个和他同名同姓的幽篁阁主。一个不满22岁就被人砍死在雪地里的大炮灰，身为黑道掌门人，他用了多年时间才在枪林弹雨当中肃清异己，站稳脚跟。谁知道屁股还没有坐热，就又被扔进了这盘必死的残局中去了。属下未能按时回阁，自知罪不可赦，还请主上责罚。自从新的齐皇位上任以后，主子对他的耐心就变得越来越少，给他的任务却是一次比一次更加艰难。大概是不想要他再回来了吧。上一次他废掉了右臂，这一次他的脏腑几乎被震碎，而下一次他又该如何才能活下来？他这副身体早已经如同骤风过后的废墟，所过之处千疮百孔。所以我要如何罚你？超过任务期限5日，应每日量刑100。鞭子不错，但不是这么用的，想知道吗？想知道的话，我日后再慢慢教你。罚就免了，下去治伤吧。主上说的是治伤？是，主上，3天之后的朔日就满100日了。这么没头没脑的话，又让他如何回答？属下知错。主上看起来心情不错啊。吴昕心思缜密，做事小心，又被主上宝贝一样的护着，以至于这么久了，他都始终没有抓到把柄，将这个人从主上身边除去。吴昕，你为何会来浮云殿？今日应该不是你当值吧？主上有所不知，你不在的那些天，主上刚刚许我进了浮云殿。主上昨日无故昏倒，我今日自然要来看看才是。再者说，主上终日被一些烦心的人和事侵扰，劳心劳神。我身为齐皇位，也有义务为主上疏解条理。吴墨心里清楚，他也是在拼命地借着主上之手将自己驱离，这是一场只有2人心知肚明的博弈。于是他默然地收回了目光，蹒跚地从他身边擦身而过。首领，疑点那边有眉目了，其他分部还要继续查吗？查，我要用我自己的方式来守护你了，君兰。主上，属下不愿。好一个宁死不从！吴墨逆主，即刻罚入刑堂，以犯上罪论处。还有，给我吊着一口气，别让他死了。楚玉蓦地睁开眼睛，原本想要小憩一会儿，谁知道刚刚闭上眼睛，就像是打开了某种开关似的，原生的回忆就如同这涓涓的细流一般，一点点地注入到自己的脑海之中。信息量太大了，需要他一点点地去梳理查看。至于吴墨和原生，楚玉紧皱起眉心，这简直就是一个爱而不得却要毁掉你的升级版本啊！原生看上了吴墨的容貌，对他动了歪心思，谁知一向顺从的吴墨却在这件事上莫名的倔强，无数次的拒绝了主子的暗示和明示，甚至不惜以死明志。原生软磨硬泡，威逼利诱，所有的手段都用尽了，还是没能得手。最终恼羞成怒，开始对他变相的折磨。如果不是暗卫首领非叛主不可赐死的规矩，吴墨恐怕早就活不到现在了。现在还远不是同情别人的时候，他要面对的是自己已然活不过2年的命运。原生英俊无双，天资卓绝，不过弱冠之年就将一身的术法炼至了化境，谁知却在继任阁主之后沉迷享乐，四处树敌。明明是顶级开局，却一手好牌打得稀烂。
最后被碧落公主一剑穿心惨死在了山巅。而那个被他虐得体无完肤的小暗卫，最后全身经脉尽断，抱着他的尸体在茫茫大雪当中守了1天1夜，直到血尽失温，活活地冻死在了冰天雪地之间。首领你怎么伤得这么重？无碍，先扶我回去。哦，好的。九幽卫。自从20多年前九天谷一场大战，碧落宫单枪匹马屠尽5大门派，整个中原江湖便在这一场浩劫之后重新洗牌，许多新的门派逐渐崛起，幽黄阁就是其中最强的那个。幽黄阁阁主楚玉是世间罕见的月巫族传人，以一身鬼诀术法闻名江湖，而能和碧落宫云13影齐名的九幽卫更是不可撼动地站在了暗卫顶端。世人唯独不会料到的是，身为九幽卫之首的幽皇使却会活得这么不堪。首领，我还是送你去医堂吧。皮外伤不用劳烦医堂了。虽然主上亲口告诉他可以去医治，但依着主上巴不得他早点死的态度，他不敢也不该再去自取其辱才是。带着药线的银针不断地刺入肌肤，将泛着白肉的伤口一点点地缝合起来。为了保持清醒，不能服用麻药，所有的疼痛就只能靠忍着。首领，这是何苦呢？你不懂，也没有人会懂，那是自己能够守住的最后的东西。怎么不通报？明明是主上亲口许了他不用通传，如今又反过来怪自己。主上，属下无心。无心？楚玉临时抱佛脚，一边慢悠悠地揉着额角，一边却在拼命地搜索着关于这个人的记忆。当想起他是原生的新欢时，眼底的厌恶又悄然地增加了几分。楚玉在心里叹了一口气，就好想让他滚出去，但是不行，在自己能掌控一切之前，他还得老老实实的装原身，不能露出太多的破绽来。哦，你来了。主上昨日李冠里突发不适，属下便连夜调了个安神精细的香包前来探望，顺便给主上顺脉息。主上的头疼是否又发作了？让属下帮您按按，舒缓一下吧。可这手都搭到自己腿上来了，感觉就像是一条冰冷冷的蛇紧紧地盘附着，鸡皮疙瘩起了一身。这实在是有点装不下去了。吴昕连续被拒绝了2次，整个人都懵了，僵着手臂，满脸无措地望着楚玉。就在昨天，主上还对他温言软语，偏爱有加，甚至答应籍贯之后就和他，今天怎么就成了这个样子？退下去吧。主上恕罪，吴昕不知如何触怒了主上，但若侍奉主子不利，属下甘愿去刑堂领罚。准了。吴昕一愣，猛地抬起头，满张脸不可思议地张了张嘴。属下告退。主上恕罪。吴很猛地叩拜在地上，刚刚托人带回来的八珍鸡，早不到晚不到，还没有吃上第2口就被主子给撞了个正着。在记忆里翻了翻，这应该是九幽卫里以轻功见长的踏云卫。主上今天的警惕性为何这么差？若是放在以往，100步之外都已经逃不过主上的灵识，被外放的威压压得抬不起头来。楚玉面色如常，心脏却是一阵狂跳。这里的人走路没声啊，一个个整日里神出鬼没的，真不知道自己需要多久才能适应。何事？看着和吴痕9分相似的一张脸，这人应该就是他哥哥，掌管消息的听风卫吴影了。吴影跪在一旁，瞪了一眼正在偷偷把鸡肉咽下去的吴痕，带了一点恨铁不成钢的意味。今天是朔日，一堂堂主已经在福运殿候着了。朔日，在现代时，每到初一这天，他的瞳仁就会变成水蓝色，身上也会觉得乏力，比平时要倦懒一些。20几年来寻遍了名医都查不出任何的问题，难道真如江一怀所说，能够在这里得到答案吗？知道了。吃，当着主上的面还敢吃？你除了吃还能干点啥？我除不了。主上身体无恙，但是月族之人的身体状况和月氏息息相关，旺日则满，朔日则亏。蓝铜之时也就代表着内力最弱之日，还应多加休息，
不要损耗过大才是。月族之人，难道自己在现代时也是什么月巫族的血脉？阁主如今已经籍贯，再到望日时就不仅仅会内力大涨，可能还会有情动表现，届时可通知内殿提前做些准备。主上，莫首领求见。进来吧。主上竟然没让他在门外跪倒倒地，然后冷笑着看着他爬进殿门，这么快的给予了回应，还是第一次。主上，您闻闻这个，这种胭脂膏可以涂在唇口上，防止干裂，还可以用在……主上，伤好些了吗？好些了，谢主上关心。找本座何事？主上，今天是朔日，已满100日了。朔日，今天这是怎么了？一个两个都来和自己说朔日。所以呢？险些忘记，那人最喜欢佯装忘记，冷笑的看着他被蛊毒折磨，然后在他生不如死的时候反复问他为何如此。他知道主上真正想要的是为何宁愿承受这般痛苦都不愿意顺从于他，但他不会说，主上也不会说，在他承受不住前，主上终究会给他割血解毒的。最后再不咸不淡地补上一句，是本座忘了。如今他又忘了。属下知错。吴莫绝望地闭紧双唇，低伏下身体，蛊毒的侵蚀让他全身都在发抖，就连嗓音也在跟着打颤。成为幽篁使是他最初的梦，也是他毕生的劫。历任幽篁使都需要用蛊毒来控制，而这种被称之为河鸾的蛊便成为了操纵他们的罪魁祸首。这蛊原是来自于南疆毒君之手，之后由南疆蛊王取得，并且驯养改良。母蛊与子蛊由主仆2人分别服下，中有子蛊之人每隔100日需要母蛊之人以精血灌养，否则便会毒发，而对母蛊之人却没有任何的影响，于是便理所当然地成为了控制下属的最佳手段。今晚大概又是一个不眠之夜。退下吧。主上，你也出去。听不懂，属下告退。为什么不去死呢？明知道不要你了，每次毒发都要像狗一样跪地求饶。主上，今日是朔日，已满100天了。明明是让他治伤休息，怎么会变成这样？他2次和自己提到了这个日子，又是什么意思？楚玉闭上了眼睛，努力在原生的记忆里寻找有关朔日和100日的信息。朦朦胧胧的画面逐渐出现在了脑海，每一帧每一幕竟都能让他心如刀绞。想要解药，在地上是碎裂的瓷片，眼前是男人冰冷又危险的笑脸。他强迫自己跪起身体，沿着这条为他铺好的路缓缓爬行。锋利的瓷器不断地刺破单衣，扎进血肉，手上腿上是一阵阵的刺骨的疼。距离逐渐拉近，周围溅起的茶水也慢慢变得猩红。吴莫爬到男人脚下时，眼前已经变成了一片漆黑，只能凭着嗅觉俯身去舔滴在地面上的血迹。瓷器的碎片伴着沙土，混合在仅有的解药里卷入口中。吴莫放任自己跌倒在血泊里，紧闭着双眼，颤抖的唇角却在黑暗中绽开一抹微不可察的弧度。疼痛随着时间渐渐的剥离，只剩下劫后余生般的虚弱感在周围蔓延。楚玉猛地睁开眼睛，只觉得胸口一痛，他暗骂了一声自己粗心。吴莫，别说话，我给你解毒。楚玉急的嗓音都在打颤，在自己食指上狠狠一咬，鲜血当即就从伤口处涌了出来，接连不断的落在了男人的唇间。主上，这些日子他只顾着趁吴莫休息时偷偷的练习术法，完全没有去关心一下这个人的状态如何，有没有吃饭，有没有治伤，还有那句被自己忽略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但凡多去关注一点，也不会造成今天这样的结果。心疼他。楚玉摇了摇头，努力把这个想法从脑袋里甩了出去。他从来不是一个会心疼别人的人，
一定是没有养好眼前的这根救命稻草的原因。他的伤养不好，自己就活不了，所以心里才会这么难过。一定是。血传一堂主，从今天开始，吴墨就留在浮云殿休养。他似乎是被主上抱在怀里。吴墨满脸不可思议地怔了怔，最后又把眼睛闭上了，缓了缓神。待到再睁开眼时，眼前依然是主上那张刀刻般凌厉的侧脸，还有骤然回看向他的冰冷双眸。这是怎么回事？自己是要死了吗？不然怎么会出现这么诡异的幻觉？抱歉，我忘记今天是喂蛊虫的日子了。他一定是快要死了，不然怎么能听到主上对自己说抱歉这么离谱的话？楚玉十分自觉地让到了一旁，老头却觉得感动得泪流满面。心道这么多年，他是终于懂了一回事啊。怎样？不好，他之前的伤口没有好好处理，还受了极重的内伤，也都没有经过治疗，身体本就在虚弱状态下，又加上蛊毒发作，毒素侵润，全身都受了牵连。阁中暗卫自小借用药物催发潜力，五感会比常人更加敏锐，他们不是不痛，只是比常人更能忍，如今能挺过这么久也是不易了。所以他身上的伤还能治好吗？他这些年损耗太大，一身的旧疾已是沉疴难治，只怕寿数难长了。还有多久？若是调养得当，还有5年；若是再放任他这样损耗下去，恐怕很难熬过下个年关了。还有，他这右手在出任务时被人扭断过，五指也折了。如今耽搁得太久，就算将筋脉再次接续起来，亦是很难恢复如初了。当真就没有能医治之人了吗？属下医术不精，确实无可奈何。但若说能够医治之人，倒是可能还有2个。谁？一个是当年的中原医仙灵犀彻，只不过他已在多年前离开碧落宫，如今音信全无，想要找到他，不啻于大海捞针。另一个嘛，就是碧落宫的七公子，也是灵犀彻的爱徒灵清燕。据说前一阵子碧落宫已经开启了继任者试炼，任凭8位公子在试炼谷里相互厮杀，所有人不得插手干预，最终只留下1位圣者接任公主之位。可怜那七公子只擅长医毒之术，不知是不是还活着。这规矩还真是残忍。江湖残酷，皆是如此。也只有这样，才能保得那碧落宫稳坐江湖第1把交椅数百年呢。在那本古籍里，杀死自己的人正是下一任的碧落公主。2年的时间，吴墨的身体大概也是强弩之末了。至于那个林清燕，在试炼之后，她的确还活着，痛苦而又卑微的活着。给我吧。这……贺松年老脸一抽，阁主养尊处优这么多年，什么时候做过这种事情？再说了，吴某身上的伤口这么多，被他绑完，那还能看吗？楚玉完全不知道老头的诸多心思，直接从他的手里将东西取了过来。处理伤口什么的，小意思。碧落宫戒备森严，云石三影强悍无比，再加上继任者试炼期间，所有的公子都被关在机关重重的试炼谷中，根本不可能有见面的机会，更别说求人治病了。事实上，这场试炼当中，林清燕输了，但是没死，而是被胜出者囚禁在了浮光殿中，1个月以后才得以逃出。中间去了哪里没有提，但是之后突然现身在怀城，并且被2个不知名的歹人凌辱，身受重伤。如今之计，只能趁着那个时间把他救下，然后凭借着这份恩情，请他为吴墨医治了。发烧了，他想去拿条湿毛巾，却见吴墨忽然攥紧住他的衣袖，然后循着热度向他贴靠过来。
就像是一只生怕被主人抛弃的猫儿似的，蜷着身子就往他怀里钻。这么冷的吗？吴莫的头几乎枕到了他的腿上，走也走不开，动也动不了。想了想，干脆把人往里面推了推，直接合衣躺在了他的身边。电视剧里好像都是这么给人取暖的。吴莫果真感受到了暖意，整个身体都贴了上来。紧接着耳边还传来了男人一声舒服的喟叹，热气直喷在耳侧。楚玉顿时感觉半边身子都麻了。他可是个重伤之人，他可是未来的救命恩人，他还是他的下属。楚玉深吸了一口气，努力给自己做着心理建设，可是那股子的热流却在身上来回的乱窜，惹得他直冒冷汗。身边的人紧抱着他，很快就沉沉的睡去。他却望着窗外的夜色，眼睁睁地瞪到了天明。这不是主上的床榻吗？他怎么睡在这里？难道昨天梦见被主子抱进怀里，还让一堂堂主来给他看病都是真的？躺好。垂下手想要摸摸吴莫的额头还热不热，吴莫却瞳孔巨缩，连忙闭上眼睛，咬紧牙关，甚至微微地偏过头，只等着主子的巴掌落在自己的脸上。在这个人面前，他永远没有拒绝的权利，除了忍耐，只有忍耐。楚玉的手生生地僵在了半空，吴莫下意识的反应让他胸口一痛。让我摸摸，还热不热？不错。谢主上，玷污了主上衣物，量刑100鞭。哦，你犯了什么罪？区一件衣服就能要我的幽篁使领刑100鞭？这刑堂的规矩怕是也该好好改改了。不是的。脱衣服。如今他手无寸铁，就连反抗的力气都没有。主子若是对他用强，他又该如何自保？换药。换药？属下自己来，属下自己可以的。想起这么多年来吴莫和原生的关系，才发觉自己确实有些唐突了，于是点了点头。今天的天气不错，阳光晒得他微微眯起了双眼。主上，闭嘴！楚玉用绑带重新把伤口缠紧，吴莫的呼吸也变得急促了起来，手指每一次无心的触碰，他都能感觉到男人紧绷下的轻颤，竟不知是因为疼还是因为紧张。哦，让我摸摸，还热不热？多谢主上。不错，把粥吃了。还有，在你养好伤之前，就留在浮云殿里休息。这个小暗卫对自己身上的伤这么不在乎，若是再放他出去，不知道又要把自己搞成什么悲惨的样子。主上，属下的伤回酒油店养养就好了，不敢再次叨扰主上。更何况这些药金贵都够买属下好几条命了，无需浪费在属下身上。当初他被卖到幽篁阁时，也才值30两银子。伤药不就是用来治伤的？再说了，钱财哪有人命重要？尤其是你的命，对本座来说尤为重要。2年后，他还等着他救他一命呢。不然呢？真要让你一个幽篁使死在本座手里？听到这句，吴莫雕塑般的神情也稍微缓和了一些，再次垂下眸去。属下知错。属下不敢，属下知错，属下该死，属下遵命。暗卫们挂在口头上的常用语堪比印度神药的万金油，时不时的就要对他来上几遍。行了，你躺下休息吧，朝颜晚些时候会给你送药。本座要去书房，晚膳时再回来，你就给我老老实实的在这里养着，哪也不许去。是。主上，白小阁主邀请您本月末到聚祥楼赴宴。白小阁主陈唐洛，上任阁主宗义的养子，表面上是个喜欢附庸风雅的纨绔子弟，却能在宗义被杀之后迅速的清除异己，执掌阁中大权，可见其城府。
至于对原生倒是真心真意的，只不过这真心里边多少有点不单纯。白小哥一直靠贩卖消息为主，对于他这个初来乍到之人却是再有帮助不过了。知道了，告诉陈唐洛，本座会如期前往。起来吧，躺到床上去。真是作孽呀，本该是锋芒毕露的一个人，却被他生生的磨掉了棱角，只剩下不属于他的隐忍和卑微。日后只有你我二人时，这种虚礼就免了吧。就在几个月之前，他还因为腿伤没有跪稳，被主上罚回暗堂重新学规矩。惩戒室里的冰冷坑洼的地面上，他跪了整整1日1夜，直到膝盖水肿，2条腿也完全没有了知觉，才被人架回九幽殿去。如今主上竟然随口就免了他的跪礼。自从这次任务归来，主上是真的不同了，即使伤到了头，他也绝对不可能变成现在这个样子。那种温柔不属于这个人，可是当他看向自己时，眼中的陌生也不似作假。所以他到底是谁？哦，属下遵命。晚饭用过了吗？吴莫下意识的就要起身回话，却被主上的眼神制住。未曾。来人，传膳，过来，尝尝。属下不敢与主上同席。同床都做过了，同席算什么？放心，本座既然许了与你同坐，就不会怪罪。更何况这汤里还加了许多补益的药材，就是专门为你炖的。安危的饮食机会颇多，属下怕坏了规矩。我问过暗堂了，都是你能吃的。或者你更喜欢我喂你？不是。吴莫小心地蹭坐在楚玉旁边，腰板挺得笔直。是有话对本座说。桌上夹菜的动作太过于熟悉，让他不由自主地又想起了那个人。可是坐在眼前的终究是现在的阁主，还是曾经的君兰，又或者是任何一个陌生人？这又让他如何开口去问呢？属下只是有些怕。他好怕呀，怕触碰到了光明，却又被推入黑暗，更害怕终结这场漫长守候的仅仅是自己的妄念。怕什么？藏在心底的话在唇边转了几圈，却终究还是没能宣之于口。君兰，是你吗？可你为什么不记得我了？楚玉见吴莫不答，便也没有强求。大家都是成年人，谁的心里还能没有个秘密呢？二人默默无言地吃完饭，楚玉便将寝殿让给了吴莫。主上，今日是属下生辰，您答应过陪属下一起过的。明明是苟元生答应的，关他楚玉什么事？笑话，根本不敢吃。长寿面都是受主来吃，哪有本座代劳的道理？本座就在这里陪着你，趁热吃吧。主上，昨日把没收令留在寝殿，却对属下冷眼责罚，属下还以为主上您之前答应过属下的。他猛地深吸了一口气，带着怒意的手将那人狠狠地一掀，无心便痛呼了一声，重重地跌在了地毯上。你该不会忘了自己的身份吧？楚玉悄悄地将吴心腰间的香囊勾进了掌心，又怕被他怀疑似的，顺便拔出了他别在腰间的玄铁短剑。身为暗卫，就这么想爬本座的床？主上，饶了属下，主上。没有人能和本座谈条件，你也一样。若是下次再敢自作主张，本座不介意让你切身体会一下这剑鞘的妙处。属下知错。是自己错了，他不是君兰。即使主上对自己态度大变，但是依旧还是那个宠爱无心的男人。就在刚刚，就在偏殿，吴莫左手紧紧地抓着衣襟，就像是要阻止被人一刀一刀割下心头的肉，每一刀都是鲜血淋漓。
吴莫捂着面孔，将自己溺于黑暗，掩去不愿示人的脆弱，但是漫过指尖的诗意却仿佛比流出的血更冷更痛。君兰，我知道他不是你，也能让我难过到灵魂打颤。我能守住自己，却无法阻止他属于别人。君兰，你会怪我吗？楚尚，去床上坐好，换药，下次不要再跪了。是。吴莫望着男人的脸，心里却空荡荡的疼着。整夜未眠，那种突然一无所有的感觉，就像是把他整个人化作了浮尘。风轻轻一吹，就散了。怎么不动？属下已经换过了，不敢劳烦主上。明明昨天还好好的，今天怎么就成了这副样子？主上，奴婢来送早膳。进来吧，你也起来说话。是。又怎么了？不是已经缓和了一些吗？怎么转眼又成了这样了？昭妍感觉自己都快要操碎了心。主上，莫首领，要不先趁热把饭吃了？过来用膳。回主上，属下吃过了。哦，吃的什么？吃的干粮。浮云殿是缺了你这口饭吗？过来接着吃。为什么？主上为什么不像往常一样狠狠地罚他，然后把他扔回九幽殿去？为什么还要关心他换没换药，吃没吃饭？如果可以选择，他既不想像一个卵宠一样被天天关在主子的寝殿里，更不想留在这里被迫听他们辗转床榻，恩爱缠绵。他所希望的只是守着幽篁阁，守着这具身体，和守着那个遥遥无期的承诺。楚玉手握着玉柱，偏头看着身边安静吃饭的小暗卫，只觉得他眼中的抗拒和疏离比第一次见面时还要清晰。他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能感觉到短短一夜之间，那人又把自己重新的封进了无人可及的冰壳里，看似温顺，却拒人千里。本座要去密室练功，你就留在这里休息。首领，密室里有异象，可是禁地的规矩，属下们不敢硬闯。方才密室里传来巨响，临近地面皆有震感。门上有阵法，属下等在门外唤了主上许久，始终没有回应。若是想要进去查看，恐怕只能破门而入了。炸毁石门，硬闯密室，若是主上真的遇到危险就罢了，可万一要是会错了意，被主上追究起来，恐怕就剩下必死无疑了。我来吧。他快步地走到石门前，将手掌紧贴在那片古老图腾的正中央。为什么吴莫可以打开阁主专属的密室？所有人互相对视了一眼，脸上都露出了不敢置信的神色。主上，没事。主上，属下扶您出去。吴莫一边请示，一边不动声色地将手指搭上了楚玉的腕脉。楚玉心里随之一凛，又装作若无其事地将他的手甩开了。本座无碍。震魄之术是越族术法里最基础的招式，主上不应该在这样的招式上出现问题，甚至还扰乱了气息。主上，属下去请医堂主。不用，你和本座回去沐浴更衣。首领，我让你跟着吴兴，最近可有抓到什么把柄？没有，不过昨日齐皇位去了主上寝殿。我知道，但不到半个时辰就被主上斥退了。你是说斥退？是，走的时候很是狼狈。齐皇位进殿时身上带着一个香囊，待到出来时那个香囊却不见了。属下担心那东西是否会对主上不利。等候吩咐。吴莫，主上恕罪。大意了呀，怎么连主子还在寝殿的事情都给忘记了？寻我有事？你怎么不走正门？主上殿里可有发现什么遗物，比如香包之类的？香包？你是说吴兴身上那个吗？难道真的是自己想多了？我闻着觉得那东西味道不对，
就从他身上偷出来，送到贺松年那里去了。你怎么知道那个香包的？偷？吴莫从没想过这个词会用在堂堂幽篁阁主身上，可那人就是用的这般理直气壮。属下怀疑他，但是没有证据，最主要的是主子宠他。哦，巧了，我也是。这下轮到吴莫惊呆了。主上说他怀疑吴心，那么昨晚主上真的没有宠幸他吗？吴莫心里这么想着，嘴上也是这么说着。属下失言。怪不得从今早开始，这个小暗卫的态度就突然变得冰冰冷冷的。难道是因为误会自己和吴心上床了吗？那他该不会对自己不知怎的闷在心里许久的那口玉气，竟然就这么烟消云散了？你以为什么样的人都能爬上本座的床？本座还不至于这么饥不择食吧？属下知错。既然知道错了，那就罚你过来，替本座更衣束发。若是做得不好，罚上加罚。楚玉原以为吴莫会笨手笨脚的，毕竟暗堂并不教伺候人的本事。没想到的是，吴莫竟然将穿衣束发这种繁琐的事情做得格外熟练，就像是做过许多年一样。他做的比昭妍还要好。本座还有事去书房，晚膳就不用等我了。他之前让人盯着吴莫早睡，有利于养生，自己却像是没倒过来时差似的，完全适应不了古代人这种早睡早起的节奏。要是放在现代，晚上7、8点，他的夜生活才刚刚开始。如今无事可做，就只剩下看书了。本以为自己会失眠的楚阁主，在看了短短3页之后，就靠坐在小榻上睡了过去。屋子里重新恢复了寂静。不一会儿，纱帐之中的身影蓦地动了动。吴莫站在小榻边，轻攥着手指，借着昏黄的烛火，慢慢地看向楚玉。主上的睡颜很美，狭长的凤眸紧闭着，长睫如扇，在脸上遮出了2片好看的阴影。君兰也不喜欢熏香，君兰也爱在心虚时摩挲食指，可是君兰看向自己的目光永远都是暖的，像温煦又澄澈的湖水，绝不会有这种刻骨的冷意。所以他究竟是谁？吴莫以为主上醒了，全身肌肉瞬间绷起，随时准备溜回榻间。谁知等了半晌，那人的呼吸却再次平稳了起来。属下失礼了。然后轻轻地抚了楚玉的睡穴，才将他从小榻上扛起，放回到那张宽敞的大床上。脑海中有个人正站在紫竹林中，对他扬起了嘴角，温柔又霸道。月白锦袍被晚风轻轻地掀起，那抹极浅极淡的蓝色，美得就像月光洒在湖面泛起的淡淡光晕，依然是他记忆中的模样。属下吴军。吴莫呢？回主上，莫首领去了前殿，今天是阁中议事的日子。哦，知道了。继续加派人手，严密监视碧落宫动向，趁他们新主上位，局势动荡之际，还要尽可能多的渗透一些内线进去，随时听候命令。是。元神狂傲，杀人的买卖几乎就是给钱就接，从来不去权衡利弊。今天杀了某某帮主的舅舅，明天杀了某某富商的儿子，以至于在江湖上朋友没有几个，仇人一大堆。可是在他的记忆里，除了最后一战，幽篁阁却从来没有和碧落宫起过冲突。为何吴莫这么早就开始注意到他们了？难道说他还掌握着什么连自己都不知道的内幕消息？首领，查清楚了。是，此人确实是苍梧山庄派来的细作，在他身上还搜到了一封密函。主上，只不过主上昏厥之事似乎与他无关。确实与他无关，
但若是放过这条漏网之鱼，那就是你我的过失了。是，首领当真料事如神。苍梧山庄，楚玉思索了片刻，似乎是2年前袁生和苍梧少主因为一点小事起了摩擦。袁生大怒，直接下令让吴墨废了那人的双腿，于是他至今还坐在轮椅上。如今派人暗中报复，倒也是情理之中。楚玉默默地叹了一口气，袁生过去做的一手好死，也难怪他会短命，可是现在却苦了自己。还有何话可说？楚玉该死，你也该死，我就算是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的。打废你家少主的是我，对你用刑的也是我，你最好看清楚，记得到了阎罗殿上可不要报错了账。话音刚落，就见周围一片血雾喷溅。何人？堂堂幽篁阁主被下属一道剑气从房梁上砍了下来。且不说会不会引起堂内众人的怀疑，要是传出去，他这辈子的人就只怕要在这里丢尽了。一只有力的手臂几乎是拖着他的腰身，将他紧紧抱住，又小心地放到了旁边干净的地面上。属下死罪。方才他那一招又快又狠，几乎没有保留，若不是主上躲闪及时，后果将不堪设想。后怕的感觉就如同潮水袭来，吴墨低伏着脊背，只觉得现在每一秒都是劫后余生。主上恕罪。莫首领的功夫又精进了，不错，本座只是过来转转，既然你们都已经结束了，那本座就回去了。属下无心。不知不觉之间，淡淡的甜香又从他身上飘了过来，一种细细密密的锐痛再次爬上了额角。如果说这个香味没有问题，他是不相信的。但是贺松年将那个香包反反复复地查看了许久，也始终没有看出什么异样。主子又头疼了吗？属下不必带了。想起之前被吴某误会的事情，他现在只想让他赶紧出去。主上已经厌弃了属下，不如直接赐无心一死。威胁本座，你现在就在找死。主上恕罪，无心知错了。知错了，回去问问暗堂堂主，暗卫身上沾染特殊气味，未经允许触碰主子身体，到底应该怎么罚？不必。在幽篁阁内佩戴药草香囊，是主上亲口允了的，给主子按摩舒缓头痛也不是1天2天的事情了。甚至趁着主子高兴时主动撒个娇投个怀的时候也是有的。为什么自从那场冠礼之后，所有的一切都开始天翻地覆？怎么还不走？他好不甘心，明明就快要成功了，只要能为楚玉按摩10次，不8次就够了。若是能够肌肤相亲，甚至只要1次就好，那人就可以一辈子任他拿捏了。可是如今他竟不让自己碰了，他可以出卖灵魂，出卖肉体，也可以做尽坏事，可以无所不用其极，只要能让那个人活下去，他不在乎手上沾满了他人的血。可是这么久的筹谋，竟然莫名其妙地走到了功亏一篑的地步。呸，晦气，特意跑来看他做什么？他得宠的时候目中无人，还处处仗着主上撑腰，刁难陷害莫少。等等，你不会是要趁机落井下石吧？哼，我是那种落井下石的人吗？我会直接把井封了。主上，放下吧，本座过会再喝。是。待到药凉了，楚玉便不声不响地把碗端到窗边的花盆前，小心翼翼地往里面倒。白色的雪影兰花原本开得正盛，被楚玉按时按量浇灌了这么多天，已经有些打蔫了。属下吴墨求见主上。进来吧。
吴莫刚一进门就闻到了浓重的汤药味，看了看楚玉手边的小碗，又看了看花盆、地面、衣袍上染满汤药的作案现场，心中立刻就明白了几分。主上，天渐冷了，内堂需要拨出一笔银两给阁中众人裁制冬衣，并准备炭火等过冬用物，特来请主上批示。一切按之前的规矩即可。是。库里是不是还有张绒？有月白和靛青两色，主子属意哪种？都拿去染成墨色，给你们9个做2身冬衣吧。主上。哦，为何不可？是。无妨，就按我说的去做吧。是。吴痕躲在树影之间，听完了两人的对话，兴奋的差点掉到地上。自从入了暗堂，他已经10多年没有穿过厚衣服了。赶上寒冬腊月，每次守夜都被冷风吹得全身生疼，大半日都缓不过来。主上如今出手就是张绒。张绒啊，他感觉自己做梦都能笑出声了，忍不住对着树杈就是一口：主上您真的是太好了。主上方才不小心打翻了药，只怕药性不够，属下又去取了一份。若是喝完觉得口苦，就吃一颗蜜饯吧。就知道拿药浇花的事情被他看了出来。你先下去吧，太热了，我慢慢喝。属下试过了，刚好入口，还请主子趁热喝，凉了只怕会失了药性。你是要抗命？主子的身体重要，请主子喝完，吴莫自会去刑堂领罚。算他狠，楚玉被他噎了回去，只好皱着眉头把1碗药全部灌了下去，苦得整个脸都皱在了一起，一连吃了好几块蜜饯才稍缓过来。忽然之间，记忆当中那张青涩的脸居然和眼前之人开始重合了起来，让他渐渐微红了眼眶。吴莫，这太苦了，你明知道我最怕喝药的。少主听话，吃完这块蜜饯就不苦了。吴莫，光有蜜饯哪够啊？你得亲我一下才行。少主，别。吴莫，过来。恍惚之中，青年如金似玉的嗓音从记忆当中传来，即使相隔久远，吴莫竟还能听到自己曾经心动的声音。他生于黑暗，长于黑暗，这世间所有人对他来说都是相同的面孔，只有那个人是他的镜中花，水中月，是他护在怀中的瑰宝，亦是能伤到他最深的利剑。吴莫，吴莫。楚玉愣了愣，他实在是想不出来，自己喝个药怎么能把吴莫给喝哭了呢？怕本座罚你。属下甘愿领罚。这可是你说的，那就罚你直接搬来福云殿好了，用膳吧。早就想找个借口，在他伤好之后继续将人留在身边，这不就送了一个现成的来。主子的赏可以拒绝，罚却是万万不能的。吃过饭，本座要去后山练功，晚些时候贺松年会再来给你看看，你有事也可以去寻我。吴莫还在扒饭的手蓦然的停住了。是。或许是刚刚吃得太急了，一粒饭恰好粘在了唇边。随着他的话上下动了动，楚玉抬手想要替他拭去，吴莫却迎着他的动作全身一滞，瞳孔微缩，呼吸明显就停住了。他不敢乱动，记忆和现实忽然重叠，他就像是被什么东西攫住了心神，无论如何也挣脱不开。指尖落在唇瓣上的一刹那，吴莫只觉得脑袋里嗡的一声炸开白茫茫的一片。主，有那么好吃吗？又没人抢你的，不用着急。就在刚才，他几乎都要被吴莫那一瞬间的情态给摄住了。明明还没有到望日呢，怎么就这么大的反应？难道是憋得太久了？这个时代的越族人好像不到籍贯不能行房事，那可不就是憋得太久了吗？是。天冷，不必跟着了。越族术法很难，
但楚玉的学习能力惊人，短短几天的时间就已经将那些低阶招式练成了一个七七八八。威力不论，用来唬人大概是够了。是吴墨，楚玉忽然觉得心中一暖。幽篁阁适合练剑的地方那么多，他偏偏要选在这个地方，一定是担心自己再出问题，想要在山下给自己护法吧。主上，你的右手没救了。放心，我会想办法治好你的。是。好看。属下死罪。楚玉的眉心一跳，顿时觉得自己的膝盖都开始发酸了。刚才偷看自己时还一副小狼狗的样子，那眼神恨不得把自己吃了，现在居然又来这出。下次不要再跪了。你这么说的话，那就是不好看了。不是，那就是好看。出去试试。墨雨，这把剑是他的，或者说曾经属于过他。吴墨，这把剑叫墨雨，是不是和你很配？吴墨，若你能生出羽翼，记得带我离开，我不喜欢这里。云兰，是属下无能，没能生出羽翼，也没能阻止你离去。属下能做的只有等你。他的小安慰哪儿都好，就是越来越容易发呆了。喜欢？是。出去给本座舞一段，本座高兴了就送你。玄衣墨剑，每一次翻转回旋都如同墨云翻涌，被阳光反射的残影，在眼前笼罩起一片寒意凛凛的光幕。楚玉感觉自己被震撼到了。楚玉从没想过，怎么会有人这么精准地戳中自己的癖好。主上，如今你在武艺上还有哪方面不够精益？轻功。天下轻功最好的当属幻影无踪沈一峰，本座请他来教你如何。不敢劳烦主上，属下不配。都说暗卫无欲无求，吴墨，你可有想得到的东西吗？想要得到的东西。吴墨掀起眼皮看向楚玉，忽明忽暗的光在眼底默默流转。有，可惜属下不配。吴墨，想得到这世间最美好的东西，就先要让世间看到最好的你。你还要拒绝我吗？属下遵命。来给本座擦背。主上的皮肤很白，温热的水珠从脊背间淌落，再滑到齐腰的泉池里，将那线条分明的身体勾勒得有些晃眼。好不容易熬到主上洗完，头又不敢多抬的给他穿好寝衣，不知是不是被水汽熏的，脸都快要烧到耳根了。待到吴墨也清洗完回到寝殿之时，主上正拿着本书靠着小榻上看着，看样子像是在等他，又不确定是不是，突然踌躇着不知该如何是好。他怕主上对他说出侍寝2个字，若是放在过去，他可以毫不犹豫地死在那张榻上，可是面对眼前的这个人，这个极可能就是君兰的人，他却不知该如何是好。还有事？胡墨一愣，感觉掉在老高的心啪叽一声又被丢了回去。无事，属下告退。楚玉一连几天躲在练功室里面练习术法，吴墨就整日的陪在外边，生怕他再有什么差错。渐渐的，楚玉就学会了偷溜出来看吴墨舞剑，从一开始的偷偷摸摸到光明正大的让人搬了躺椅，甚至到了最后竟然还能捧着一杯热茶小口小口的喝着看。每到这个时候，吴墨就会产生一种卖艺不卖身的错觉。直到某天午膳时，吴恒捧着一封密函，说是白小阁主送来的，
楚玉才堪堪地想起陈洛堂之前的邀约。吴恒跪在方桌旁，看着阁主亲手给首领布菜的殷勤样子，眼睛都有些直了。一方面是从来没有见过二人如此亲近，另一方面桌上的菜实在是太香了。陈唐洛怎么说？怎么九幽殿缺了你们的吃食不成？鸡腿儿？不是，陈阁主说到结城大约需要10几天的路程，提醒主上别丸子，别忘了。想起这货之前还躲在假山后边啃鸡腿，严重怀疑幽篁阁就没有给过这孩子一顿饱饭。吴墨有些紧张地看着楚玉，随时准备替吴恒下跪求情。你们暗堂的伙食要改善改善了。吴墨怔了一下，温顺地应是。去膳房吃顿好的，免得被人说我幽篁阁苛待下属。楚玉的声音天然带有一些冷意，可是话到耳中却让两个暗卫同时心里一暖。那就明日收拾行李，我们后天一早出发。主上此次出宫需要带多少人手？吴恒驾车，吴影负责联络，吴臣擅长易容，很可能会用得上，剩下的就带上吴渊和吴军吧。九幽卫一口气带走6个。楚玉承认他有点怕死，俗话说小心驶得万年船，他喜欢俗话。是，属下明日就去安排，再过几日就到望日了。内堂为您做的准备，此次离阁路程遥远，途中也难免会有危险，若是带在身上实在不便，不如怎样？吴墨也不知道，他只知道无论主子碰谁，他都是不愿意的。不必带了，本座自己可以解决。主上是喜欢这儿的风景。风景？山上哪有什么风景？站高了，看到的全是人性。吴墨将烤鱼从火上取出，送到楚玉的手中，眼睛里是闪闪亮亮的。虽然暗堂也不教武艺，但是吴墨烤鱼的技术，果然不怎么好。大概是因为抠破了苦胆，导致整条鱼都变得又腥又臭。老天作证啊，他最怕苦了。主上慢点吃。楚玉没忍心说不好吃，更不忍心强迫自己再吃第2口。不错，你今天赶车辛苦，也尝尝。谢谢主上。直接就是一大口，嚼啊嚼，感觉不对，又嚼啊嚼，然后整个脸上的表情都变了。楚玉挑眉看着他，里边的意思很清楚，主上都说好吃了，他还敢说不好吗？吴恒这一口肉硬生生的被堵在了喉咙里，只得满脸苦相的混着唾液吞了下去，转眼就举着鱼溜没了身影。主上尝尝这个。听说修习术法的人都会辟谷，长时间的不吃不喝也没事，就是不知道辟谷的时候会不会饿。那属下伺候主上就寝。吴墨想了想，把馒头又放回了篝火旁继续烤。楚玉甚至都怀疑再这么烤下去，等会儿他能不能变成一块煤球。明天就是望日了，可是直到今天他也没能完全确认主上的身份，线索太多，疑点也不少，已经让他分辨不清到底什么才是真的。若明晚主上真的是情欲失控，他又该怎么办？去准备1桶冷水。会受寒。受寒？现在哪还顾得上受不受寒？你出去，给我把门关好。出去。属下帮你。不必，本座有手。您这样是不行的。夜色与烛光交汇在眼前，勾勒出一张俊美如火的脸。楚玉不知道自己是什么时候睡着的，
起来之后，只觉得那种被内力充盈的感觉让他整个人都轻飘飘的。楚玉单手扶额，已经不知后边该怎么面对这个下属了。算了，感觉自己到了这个暗卫的面前，就莫名变得矫情起来。老四，这就是你请来的贵客，不好好在家练功，偏要偷跑出去劫路，还什么闲杂人等都敢给我往寨子里带。我幽篁阁虽与你们四神寨算不得亲厚，但也相安无事了这么多年，没想到初次见面，本座竟成了你们口中的闲杂人等。你幽篁阁主，小子，就算是装也要装得像一点。那幽篁阁主身高8尺，抱头环眼，岂是你这种羸弱公子能够相提并论的？我这是什么名声？大哥，你这是从哪儿打听来的？说书先生。聚义堂内莫名其妙地安静了下来。楚阁主可有带信物？信物？幽篁阁的信物是什么？时间紧迫，楚玉又来不及翻开记忆，只能顺嘴否认道：不曾。吴莫低头看了一眼楚玉挂在腰间的玉佩，再抬头时，眼中满满的疑惑。并非我们四寨不信，现在借着幽篁阁的名号行骗之人不在少数。公子若拿不出证据来，也实在怪不得我们多疑。本座从不靠死物证明身份。楚玉随手抬起右手，随着周身内力流转，掌心瞬间银光大盛。哼，障眼法而已。楚玉看着他傲慢的态度，感觉自己把2辈子的耐心都耗光了。所以需要杀几个才能证明？你难不成碰到的真的是幽篁阁主？可是他那样狂傲的人，又怎会纡尊降贵，亲自跑到自己的山寨里来？他真的是幽篁阁主？这几个黑衣暗卫显然是一直隐在殿中，竟然连白虎都没能感知到他们的存在，可见其内力深厚。再看看手中那些武器，单剑那个极有可能是幽篁石，剩下的飞爪踏云卫、双剑斩龙卫、银丝千面卫、金环云鬼卫，还有一个双鼻听风卫，全都对上了。九幽卫直接来了6个，这是要踏平四神山的架势啊！这就是四神寨的待客之道。四神山与幽篁阁相距不远，本座可以让你们在身边相安无事的讨生活，自然也有本事让你们活不下去。奉劝你们一句，本座给机会时就好好接着，若是本座不给了，你们不一定能站着。不好！楚阁主息怒，楚阁主息怒，是我们兄弟几个有眼无珠了。您大人有大，朱雀齐度密，多谢阁主不杀之恩。心疼本座？不知楚阁主？自然是好事。本座要在南边几个城池建立连锁镖局，接一些押送护卫的生意。届时会有幽篁阁的镖队从你的地界经过，四神寨只需要协助护送，并且保证我们的镖路畅通即可。至于酬劳嘛，凡是由四神寨经手的生意，分给你们30%。到了年底，额外还有分红。连锁镖局？虽然是第一次听说连锁这个词，但他竟然完全能理解到其中的精妙。你们怎么看？你做主。和大哥一样。四弟你呢？和二哥一样。楚阁主，今天的事多有得罪，镖局的事我们应下来，具体的事宜嘛，可以慢慢商量。上酒。不过是一个草莽山寨，主上又何须委屈自己至此？强龙压不过地头蛇，这些山匪人数众多，实力也不弱，与其日日被他们寻衅滋扰，倒不如收服过来，成为助力。心疼本座。大概是酒气上头，他缓缓地伸出手，抚了抚吴莫的面庞。
他歪着头，用拇指在男人微张的唇瓣上轻轻地摩挲着，不知为何，竟有一种想要去尝试的冲动。一定很软。当楚玉贴靠在他身上时，吴莫浑身一颤，只感觉心脏都快要跳出胸膛了。男人滚烫的呼吸从颈侧掠过，那温度几乎能够渗进每一寸的皮肤里，让他禁欲许久的身子都跟着热了起来。主上他睡着了。首领，继续赶路吗？去驾车吧。是。阿玉，你来迟了，先罚酒3杯。你有定时辰？我先来的，不就是你来迟了吗？对面去。几个月不见，怎么变得这么冷淡了？你都不想我？之前想过。好吧，之前也没有，他习惯了。你之前在信上说想要开几家连锁镖局，这连锁的意思嘛，我大概能懂。所有的消息情报、口碑宣传等事宜，我也都能给你包了。只不过现在西边这边主要几个城池的走镖都是由陆家堡把持着，依我看，对立竞争不如有银子一起赚。对你来说可以扫清阻碍，开放通路，对他们来说也可以解决人手不足、武艺不精的问题。你认为如何？可以，但幽黄阁和陆家堡素无来往。他掀起眼皮看向了陈塘洛，才发现那人正在偷偷地盯着自己，目光有些烫然。别急，人嘛，我已经给你约来了，稍后就到。你怎知我就会同意？呵呵，因为你是聪明人，而我又足够了解你。阿月，我帮了你这么多，真就不打算给我点好处？你这爪子是不想要了？喝酒。哎，还有你之前让我打听的一些小事儿，也全都办完了，等我慢慢说给你听。请留步。陆俊呼吸一滞，只觉得自己这辈子第一次被一个男人的相貌所吸引。哦，暗卫，幽黄阁的。他只知道幽黄阁盛产暗卫，却不知还盛产美人儿，还是个硬骨头啊。不过本堡主就喜欢折磨硬骨头，不如你来给本堡主做侍卫吧，无论哪方面都能满足你。吴莫强压着想要将他的头拧下来的冲动。今天就是本堡主在这强上了你，也没人敢说一个不字。难不成你家主子会为了你这么个东西得罪整个陆家堡吗？不过就是一条狗而已，别这么不识抬举。吴莫听他自称为堡主，自是不敢真的伤他，可那人却看出了他的顾虑，仗着这一点就越发的得寸进尺，步步紧逼。吴莫，陆堡主。哼，幽黄阁的暗卫还真是好气派啊，不问缘由就对本堡主刀剑相向，这就是楚阁主的待客之道。主上恕罪。哎，误会。俗话说得好，不打不相识嘛。这以后若是合作下来，大家都是朋友。陈兄说的对，能和幽黄阁共事是我们陆家堡的荣幸。至于抽成嘛，需要在之前所说的数上再加一点，我们要4成。可以。陆某还有个不情之请，还请楚阁主赏个薄面给我。合适。我要它。至于价格嘛，随你楚阁主来开。随着沉默的时间一点点延长，吴莫的心仿佛也跟着沉了下去。那种紧张到无措的感觉，就像是被夜晚的海水漫过了口鼻，冰冷又窒息。在主上的计划之中，东边是幽黄阁的势力范围，南边收服了四神寨，如今只剩下西边5城和位于北部的碧落宫。陆家堡已经是整个计划当中至关重要的一环。可是主上真的会为了和陆家堡合作，把自己卖给这个人吗？可惜呀，
在楚某眼里，你陆堡主的命都不及他万一。唐洛，送客。你，我劝你不要不识抬举，西边5城可都是我们陆家堡的地盘。如果本座想，也可以是本座的。你威胁我？我这人很善良，不喜欢与人相争，但若是有人得寸进尺，也会不高兴。所以我给你的东西，你一定要知道珍惜，尤其是脸。你他妈找死！这是什么？陆军跌倒在地上，手捂着胸口，吐出了一口鲜血。他知道幽篁阁主术法独步，却没想到自己拼尽全力的一击，竟就这样被他轻轻地化解了。没有收拾残局的能力，就不要随便掀桌子。幽篁阁的生意可以不做，你们陆家堡上下的性命，是不是也可以不要？阿玉，不要这样，和气生财，和气生财啊！楚玉却懒得和他废话，直接一甩衣袖，拉起吴墨的手臂向门外走去。阿玉留步！阿玉，默契，我也没想到会弄成这个样子。气你做什么？我只是用我的方式来教他做人罢了。可是，那如今闹成这样，西边5城的标路问题，你准备怎么解决？打过去。对了，还有件事，帮我查查沈一峰的踪迹。沈一峰，人送外号幻影无踪，他的行踪就和身上轻功一样飘忽不定，只怕很难找到啊。不过，过些日子就是武林大会了，在那里倒是很有可能见到他。武林大会，楚玉回忆了一下，好像在阁中时也收到过来自武林盟的邀请函，但是被他直接扔在了一边。袁深在江湖上得罪了那么多人，他若是敢去，不是等于去替他送死吗？可是如今陈塘洛这么一说，看来这一趟是不去不行了。你也要去？不如同行。动身时叫我。你如今在哪落脚？你不是白小阁吗？陈塘洛抱胸靠在门框上，轻笑着摇了摇头。不知为何，总觉得楚玉和之前似乎有点不一样了，更冷了，更傲了，却也更让他着迷了。属下知错，还请主上责罚。所以说，当真是你主动挑衅于他？吴墨怔了怔，摇了摇头。那你为何请罚？是因为属下才导致西边5城的计划。这样的人，若是合作了才麻烦，更何况本座的人，又岂能让别人随意欺负了去？本座的人，突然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就像是被一种久违了的温暖毫无预兆的包裹入怀，将他整个人都捂热了。主上，好了，去取帷帽来。之前在晋城时，你爱吃的那个菊花酥，听说这里有更好的，我们去看看，坐回去。阿玉，你怎么变得越来越冷淡了？吴墨咬了咬牙，干脆把雷霆扔下，装作为楚玉端茶倒水的样子，钻进了车厢里，然后就再也不肯出来了。于是2个阁主1个暗卫，3人面面相觑地坐在一起。阿玉，尝尝我带来的新茶。主上只喝阳县雪芽，陈阁主若是喝不惯，我可以给您重新泡一壶。那倒不必麻烦了，阳县雪芽也挺好喝的。记忆中原主爱喝的茶是龙团茶呀，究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送到自己面前的换成了他最爱的阳木雪芽？他居然完全没有察觉，是巧合吗？
车马就这样行了3日，吴墨就像是防贼一样防了陈塘洛3日。之前让留在车里死活都不肯的人，此刻竟白天晚上的赖在了车厢里，一步都不愿意离开。主上睡了，太阳还没落山就睡着了。陈塘洛有点不信，但是也没有办法。这是阿玉爱吃的如意糕，醒来让他尝一尝。我有一句脏话，不知当讲不当讲。早在吴墨去开门的时候，楚玉就已经醒了，可直到房门关上好久也没有见吴墨进来，不知道在外面捣鼓些什么。吴墨，主上，陈塘洛来了。是，送糕点。糕点呢？属下拿去试毒了。楚玉终于知道吴墨刚才进来时嘴里含着的是什么了。都给本座试没了？每块都要试。有毒吗？没毒。你就这么不信他？这天下，我只信主上一人。大赛到现在已经打了10几个轮次，最受瞩目的那个人竟然不是出自几大门派，而是来自于一个南疆那边的小小教派，之前甚至从未听说过名字。第19场，水月教梵英对七星派何启月开始。这梵英功夫如何？尚可。那这个人和刚才那个穆易宁谁更厉害？碧落公主。若是让你对上穆易宁，能有几分胜算？如果擂台比试的话，3成。楚玉一惊，吴墨对上穆易宁也只有3分胜算，那若是对上下一任碧落公主，岂不是要更低了？那若不是在擂台之上，又会如何？擂台之下，若于夜晚，可达5成。若是威胁到主上安全，吴墨沉默了片刻，10成把握。他所谓的10成，只怕是要和那人同归于尽了吧？你这就要走了吗？大会还有2、3天才结束呢，万一沈一峰……我还有事要做。你如果遇到他，务必将他扣住，然后传信给我。这……我尽力吧。主上，进来，外边冷。这个时候，林清燕应该已经逃出碧落宫了，数日之后就会出现在怀城。他们现在赶过去，时间应该刚好。但是，直到现在，吴影还没有查到林清燕的踪迹，不知会不会因此耽搁了他救人的计划。有毒？不妨事的。主上温热的身体已经不容拒绝地贴靠过来，将他囚禁在2臂之间。别动，这伤口需要处理。是。忍着点。楚玉松开他的手，俯下身，直接去吸他伤口中带毒的污血。主上的薄唇落在腿上之时，他只觉得整个人像是被惊雷劈了一遭，就连头皮都在发麻。本就模糊的视线瞬间被雾气填满。爹，主上，可以了。可以了。吴墨微微的颔首，意识却像是被什么东西鼓住了，情不自禁地抬起了手，向着楚玉的面庞探去，一点一点试探着靠近，就如同这么多年来飞蛾扑火般的自己。掌心落在主上的脸侧，拇指为他轻轻蹭掉唇边的血色。吴墨近乎痴迷地凝望着楚玉，夜很静，周围只剩下2人混乱交错的呼吸声。楚玉被他轻轻一碰，就已经怔住了。微挑的凤眸里有惊讶，有欣喜，但更多的却是被男人逐渐点燃的热意。他按住吴墨的手背，微微偏头，故意用脸颊在他粗糙的掌心里蹭了蹭，半垂着的双眸似是在鼓励着他的放纵。可吴墨却像是被开水烫到一般，猛地抽回了手。主上恕罪。别动，我帮你敷药。如果不是亲自查看，楚玉绝对想不到短短1日之间，吴墨的身上
竟然添了这么多的心伤。很疼吧？不疼，属下习惯了。习惯了。吴墨这话一出口，楚玉只觉得胸腔里瞬间长满了芒刺，心脏跳一跳要疼，不跳时就连呼吸都疼。忍忍，很快就好了。主上不用担心，属下已经在身上下了追踪箱，支援的队伍很快就能找回来。如今最好的办法就是留在这里，等着阁中之人来寻。说是敌人先到的话，您就留在这里，哪都不要去，方便来人寻找。属下会去把他们引开。本座跟你一起。搞什么生离死别？电视剧看了那么多，这种情况还有几个能活着回来的？倒不如是生是死一起面对好了。属下功夫不济，带着您只怕跑不过那些人。咱们就不能不跑吗？属下怕护不住主上。那就换本座护你。或许等他内力恢复，自己也不会那么眼睁睁的毫无还手之力。那就换本座护你。这话对他一个小小的暗卫来说，这是多么倒反天罡的话呀！吴墨，到我身边来，我会保护你。正是这句话支撑着他一步步地爬出黑暗，来到那人的脚下。然而等来的却不是间谍相许，而是万丈深渊。主上受伤了？不是，没。呲啦，吴墨手里抓着一块布料，正在了原地，一着急忘了留手劲儿。楚玉的衣服被撕，干脆也不挣扎了，直接敞开了衣襟，露出了结实的胸腹，躺靠在岩壁上，任由他检查。反正也早就被他看光了，看一次和看2次又有什么分别？就这么跪坐在主子身边，给他从上到下的检查了一遍，最后终于坐直身体，松了口气。可再看向楚玉被他摁在地上衣衫凌乱的模样，还有那无法言说的弧度，忽然他张了张嘴，脸颊腾的一下就红到了耳根。属下看完了。楚玉被吴墨摸得上了火，却无从发泄，直接翻身将他按在身下，想要教训教训这个肆意妄为的小东西。本座确实没事，但若你再摸下去，那可就不一定了。吴墨手指握紧，顺从地闭上了双眼。主上，好了，身上有伤，休息会儿吧。你和我挨在一起，就是在给我守夜了。吴墨只觉得周身一暖，就被主上裹进了怀里，手指也被紧紧地握住，温暖的气息环绕过来，就连身上的疼痛似乎都减轻了不少。那温度来自于主上，来自于大厂，还来自于那个在飞雪漫天的山顶被他亲手沉入冰封的心。正在这个冰冷寂静的山野里点点的融化，两人就这么相互依偎在山洞里，沉沉地睡了过去。糟糕，发烧了，伤口仔细上过药，并没有出现严重的感染，可是腿上中毒的位置却开始溃烂流脓，周围依然是泛着乌青。楚玉盯着那个伤口看了半晌，心乱如麻。忽然回忆起电视剧里暗卫、隐卫之类的杀手都会在身上带些化尸水、解毒丸之类的，不是在衣襟里就是在腰带上，只好伸手在他的腰间摸。你发烧了，可能是中毒的原因。你的解毒药呢？解毒丸只有1颗，主子还没脱险，不到万不得已不能吃。什么叫万不得已？要死的时候。吴墨却捂得更紧了，哀声祈求道：属下自幼受过耐毒训练，这点小毒不会有事的，求主子放手。你要抗命吗？主上恕罪。张嘴，乖，再休息一下吧。吴墨却微微偏过头，
低垂着眼睫看向了旁边。当药丸从唇齿间滑落入腹的那一刻，眼泪也渐渐模糊了双眼。但若是敌人先到的话，您就留在这里，哪都不要去，方便来人寻找，属下去把他们引开。不好，吴墨，我引他们马上就到，属下不敢走远，只找到些野果，主子稍微吃点吧。吴墨满眼期待地看着自己，不知为何，每次给自己送上食物时，他都是这副眼睛闪闪亮亮的小狗模样。好些了吗？楚玉一只手拿着野果，另一只手扣住吴墨的后颈，将他揽向自己，用眼皮去贴他的额头。小时候每次生病，家人都用这种方式来判断他发不发烧，亲昵又好用。不烧了。明明已经不烧了，怎么脸还是这般红？难道是中毒导致？主上，如何了？多亏了雷霆带路，接应队伍来得及时，所有偷袭之人已经全部解决掉了，主上请放心。还有，属下在追踪过来的途中发现了一处隐蔽宅院，那院中居住的人竟然是沈一峰。这叫什么？踏破铁鞋无觅处，还是无心插柳柳成荫？去武林大会找了他一圈，人没见着，惹了一堆麻烦，最后竟然在眼皮子底下出现了。又或许应该叫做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找谁啊？沈一峰。沈前辈，你确定要将幽篁阁阁主拒之门外吗？唉，请吧。楚某此次是来向沈前辈拜师的。你？他找我拜师啊？哈哈，楚阁主莫不是在说笑话？武术绝学那岂能是随便就能传授的啊？我和他非亲非故，你是准备让他给我当儿子吗？可以，我也可。要不咱们现在就开堂认个义父去？堂堂阁主竟然可以无赖的这么坦荡，不知为何反倒莫名的多了几丝好感。哎，罢了，能让堂堂幽篁阁主这般放下身段，为一个暗卫求取武艺啊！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不得不答应的理由。理由？总不能说是为了救自己的命吧？他虽是暗卫，也是楚某心爱之人，行走江湖危险重重，让他有个顶尖的轻功傍身，也不至于轻易丢了性命，把我一个人孤孤单单留在这世上。他话一开口，吴墨就已经懵了，僵着的身子听到最后，才发现主上是在做戏给沈一峰看，连忙低下头，想配合他摆出一副感动至极的样子来。可是独自酝酿半晌，终究还是艰难地宣告了失败。算了，实在不行就把这老头子给捆回去吧。哦，怪不得这小暗卫不用戴面具，最主要的是堂堂幽篁阁主居然喜欢男人。三个人各自沉浸在自己的想法里，表情却是精彩纷呈。我这辈子游戏世间，玩心太重，以至于无家无子，无牵无挂。这一身轻功要是失传了，也是可惜啊！哈哈哈哈。但你要知道啊，我和他毕竟非亲非故，又凭什么要费心费力的去教导一个外人呢？沈前辈是不是和灵蛇教有些过节？灵蛇教主闵若琼对自己纠缠多年，如今自己避世隐居在这种偏僻的山村，就连4年一度的武林大会都不敢参加，就是为了躲他。可这件事情就连灵蛇教众人都鲜少有人知晓，他幽篁阁主又是如何得知的呢？那本古籍上简单的提过沈一峰，他只说他被异族妖女获了心神，
一度作恶多端，为祸四方，最后才发现是身中情毒。灵蛇教主为了救他性命，不惜散尽一身功力，更是在发现他已药石无灵之后，亲手将他杀死，然后自尽，与他合葬在灵蛇峰。哈，那又如何？沈前辈若愿意相助，我幽黄阁可保你性命无忧。若是不答应，我们也不会为难于你。但前辈和灵蛇教有一场死劫难逃，2年后我会来为你收尸，3年后再来给你烧些纸，也算是尽了你我这一面之缘。你又如何得知？这沈大侠就这么信了？以前怎么没发现主子的诳人水平这么高？如何了？前辈可知我是月巫族传人，南疆月巫族有许多不可外传的禁术。沈大侠若是信我，就随我回青若山走一趟吧。既如此，那我们就一言为定，我叫他清宫，你保我平安。这样吧，天色也不早了，二位就暂时跟我这儿小住一日，容我收拾一下行李用物，待到明日一早，我就随你们出山，如何？今天是朔日，也是自己内力最为虚弱的一天。虽然距离林清燕出现的时间越来越近了，却也不能急于一时，以免出现了差错。更何况吴墨身上还有余毒未清，需要休养，倒不如按照沈一峰的话说的，在这里住上一日，明早再做打算。好，那就叨扰沈前辈了，我去沐浴，不必跟着了。吴墨站在屋内，望着楚玉渐渐远去的身影，又看了看即将落在山巅的夕阳，垂在身侧的手指攥了攥，最终还是敛起气息，悄悄地跟了上去。他虽是暗卫，也是楚某心爱之人。不知为何，楚玉磁性好听的声音再次在耳边响起，那短短几个字却像是凿进了自己的胸膛里，每一个字都嵌着血肉。那时候的他也不敢多想，此刻却又暗生期待。主上这么说，真的只是为了骗过沈一峰吗？又或者……首领是在偷看主上吗？谁说的？我是在保护主上。首领保护的可真是认真呐。吴墨下意识的就把吴军的眼睛给蒙上了。吴军一脸懵逼，不是，天天守在浮云殿，主子沐浴没看过上百，也得有几十次了，他现在蒙他做什么？这里穷乡僻壤的也没什么可以招待两位，吃点清粥小菜，就早点休息吧。还有，你们可以随意一些，我这房子呀，隔音很好的。如此，那就多谢沈前辈成全了。折腾了这么久，楚玉确实有些饿了，但吃起东西依然是安安静静的。君兰吃饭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又认真又安静，每一个动作都是那么恰到好处的优雅，让人一刻也不想错开眼睛。他似乎会笑了。就这么喜欢本座这张脸吗？喜欢。短短几个字，却像是耗尽了他半生的勇气。其实不只是脸，也不只是喜欢。主上，沈一峰的话都说到这份上了，不去做点什么，只怕瞒不过去。果然是幽篁阁主的爱人了。可是这天才刚刚擦黑，就这么等不及了。现在的年轻人啊。第二天一早，楚玉神采奕奕，吴墨却窘得连头都不敢多抬，大家全部都默契的只字不提，气氛异常诡异。这个方向
应该不是回幽篁阁的路吧？本座还要去救一个人，只能麻烦沈前辈一起走一趟了。自己现在跑，是不是有点来不及了？这幽篁阁主还真是不做人啊！2句话就给自己拐去当师傅不算，还要顺路帮忙救人。沈前辈，请用茶。还叫什么前辈？依我看呐，也不用搞什么仪式了啊！这杯就算作是拜师茶吧。徒儿吴墨拜见师傅。哈哈，好啊，好。哈哈哈。沈一峰似乎还挺高兴，接过了茶杯就喝了一口，眼泪都快要流下来了。不是感动的，是烫的，但是为了维护师傅的颜面，实在是没敢往外吐，只能不动声色地偏开脸咽了。给自己喝开水，到主子那里就知道吹吹。怎么这刚收的徒弟就有点想退货了呢？这个听说幽篁阁千面卫最擅长易容之术，不知道此行跟没跟着呀？无尘可在？回主上，就在外面。不知沈前辈要找千面卫何事？我现在不敢抛头露面啊，不如让他给我易个容，我去驾车好了。为何？这年轻人血气方刚的，总不能被我一个老头子拘着呀。沈前辈多虑了，毕竟昨晚这大白天的，哪就这么忍不得了？赶了一天路，是不是又不舒服了？不，属下无事。吴墨，你是我的，无论是你的心还是你的人，都只能是我的。脑海里君兰将他抵在墙上，一遍遍吻过他的唇瓣、脸颊、脖颈，在他耳边喃喃低语。而此刻他却因为那一幕幕火热的记忆，全身都在控制不住的发烫。林清也知道这次是真的活不了了。试炼谷一战，白振宇下落不明，穆一宁夺得公主之位。即使前公主要求他们点到为止，不能互相残杀，8个公子最终也只剩下他们3个。最出乎意料的就是在继承人试炼这么重要的时候，穆一宁竟真的放弃了先前筹谋的一切，只身跑来悬谷救自己。可惜啊，他并不知道吹响哨子的是白振宇，而等待他的也是那人部下的天罗地网。骇人的黑暗之中，回忆如梦魇一般再次爬过了全身。给我这个做什么？你吹响这枚鼓哨的时候，我会有感应。到了试炼谷，大家会首先对付棘手的人，而你是医者，只要闭门不出就很安全，所以守好你自己。如果遇到危险，就吹响它，我会救你。无论如何，我一定会护你活到最后的。10几年的艰辛，不敢有一日的松懈，只为了踏进试炼谷的这一天，可以守住他们2人的命。其他的公子只要保护好自己。而从爱上林清燕的那一刻起，他所要背负的就早已是2人的命运。即使林清燕不喜欢男人，也不喜欢他，他也愿意亲手为他构建一方天地，远远地看着他娶妻生子，与他一生安然。穆一宁说完话就起身离开了庭院。七哥，你别站在门口，小心又受了风。七哥，试炼谷大战就要开启了，我大概也快活不成了。不会的，我们可以直接认输，退出试炼就是了。你是医者，他自是不会杀你，可我呢？想想我身上的毒，在许多年前他就想要我的命了。白秋雨，白振宇当年被人下毒，又或者说是被穆一宁下毒，虽然没死，身体却亏空的厉害。七哥，我不想死，就算是这么辛苦的活着，我也不想死。如今能救我的只有你了。我该怎么救你？七哥，我不求别的，
大战开始后，你就来玄谷找我，我们互相也能有个照应。待到穆一宁战胜了其他几个公子，他一定会来杀我。你只要替我求一条生路就好。林清也没有想到，在他到了玄谷之后，原本走路都要人搀扶的白振宇却突然变出了一身绝顶的武功，抢了他的骨哨，杀了他的护卫，又在他用尽所有的保命技能之后，一路将他追杀到此处。而穆一宁竟真的放弃了浴血多日积攒下来的优势，孤身一人赶到了玄谷救自己。可迎接那人的却是白振宇精心布置下的重重陷阱。他不知道那二人之间最后发生了什么，只听说白振宇还是失败了。穆一宁登位，白振宇下落不明，而自己也像是一只丧家之犬般的逃亡了这么久，终于还是跑不动了。穆一宁他一定恨毒了自己吧？晦气，不是娘们儿，是个带把的。大哥，把人给我，我就喜欢玩带把的。话音刚落，林清燕就感觉到一阵天旋地转，竟是被人点了穴。啊！不，闭嘴！这种荒山野岭来个鬼影都见不到，你还是省省力气吧。要是真能有人来救你，老子管你叫爷爷。他绝望地闭上双眼，甚至有些后悔在白振宇背叛时，自己为什么没有死在试炼谷，死在穆一宁的面前。操！是幽黄阁的云鬼卫。妈的，被你说中了，还多加了一个斩龙卫。二人悬了半天的心终于死透了。我们东山二霸和幽黄阁无怨无仇，请问楚阁主这是什么意思？本座好洁净，看见脏东西就想清一清。你他妈欺人太甚！江湖中人可杀不可辱，打不过可以死，但是不能被人骂。先让他把爷爷叫了。仇月，你这魔头是可杀不可辱，想让老子叫爷爷没门儿！太聒噪了，林七公子莫怕，本座是特意来帮你摆脱困境的。我有何困境？一身重伤，满手的冻疮，还差点在破庙被人给强了，居然还问自己有何困境。碧落公主胜出，所有活着的公子都可以安全进入禁地，可如今七公子却是浑身是伤的出现在这里，所以七公子和穆公主的关系只怕是难以善了了吧。现在外面对你来说很不安全，有人想杀你，有人想抓你，你最好的选择就是跟着我，利用幽黄阁的力量来保护自己。但是你要为我医治一个人作为条件来交换。我会尽力一试。林清也知道自己早就没有了选择的权利，如今这人看似是询问，也不过是全了自己一点颜面而已。不知阁主想要让林某医治何人？正是本座的幽黄使。既如此，那就先让我诊一下脉吧。他的手臂是旧疾，想要修复起来十分困难。这天下除了我师父，再没有第二个人能够保证成功啊。林某只能竭尽所能了。多谢。先别急着谢我。现在最大的问题不是他的手臂，而是他身体里的蛊，也就是你们幽黄阁用来控制暗卫的那个蛊虫。在被南疆蛊王改良后，虽然对母蛊之人不再产生伤害，但也加深了对子蛊之人的耗损。这种毒素会一点点侵蚀脏腑，破坏根基。之前蛊毒发作的次数越多，时间越长，对身体伤害就会越大。这蛊可解吗？或许可以，但蛊毒这种东西
除了南疆古王，恐怕就连师傅都束手无策呀。如果我们去找南疆古王，他的身体还能撑多久？如果能保证不再毒发的话，还有2、3年。但若是被蛊毒大量浸润，就不好说了。所以说，还容得时间。你们容得，那南疆古王却容不得。他年纪轻轻就已经病入膏肓，再不肯给任何人医治了。听说，除非能找到传说中的日月同心莲，他才会开门见客。但雪莲本就世间罕见，只有并蒂而开的才能称作日月同心，也就更加可遇不可求了。南疆古王要死了。如果拿不到日月同心莲，他确实活不了多久了。听说3个月后，素雪峰有一株日月同心莲将会开放，你们不妨去碰碰运气。若是能拿到，那古王等着这花救命，定有办法帮你们解蛊。既如此，还请林公子先给他医治手疾吧。我需要把手臂上的经脉全部断开，梳理后再重新接续起来。为了保证灵敏，不能使用麻沸散。那种生抛血肉之苦，你可忍得？吴墨受得住。需不需要用绳索将你的手脚缚住？不必，只要给我一条布巾即可。持续经脉的过程痛苦而漫长，吴墨半靠在榻间，嘴里咬着一卷布巾，汗水不断的在额间汇聚，又沿着脸颊直坠下来。林青烟给吴墨重新包扎好手臂，后背已经湿透了。整整2个时辰，每一条经脉都在他精妙的医术之下理得分毫不差。这些明明不算什么的，他中过世间最痛的蛊，熬过暗堂最重的刑，无论哪一个都要比这伤口疼上100倍。可如今被主上满脸怜惜的看在眼里，被他那有力的手掌包裹着，竟感觉全身上下每一寸神经都在向他疯狂的叫嚣，每分每秒似乎都变得难挨了起来。再忍忍，一会喝了药就不疼了。君兰，君兰，别走。烈酒点燃了全身的燥热，他居然叫自己君兰，那是爷爷给他起的表字，只有最亲近的人才知道。这个名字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个世界，又出现在吴墨的口中？你刚刚叫我什么？君兰。君兰。吴墨仿佛在楚玉的身上放了一场火，全身的血液轰的一声倒灌回脑海，理智瞬间失控了。再叫我一声。君兰。再叫。君兰。好，乖。楚玉心满意足地放开了禁锢着他的手，下一刻竟是情不自禁地低下头亲吻上他的双唇。他的小暗卫反应生涩，并不抗拒，但也不知道怎么迎合。第一次。他凝视了主上好一会儿，才轻轻地摇了摇头。楚玉怔了怔，忽然有些不爽。躺好，我去换人服侍你洗漱。君兰，他真的是君兰。自己借着醉意的试探，他不但没有拒绝，还亲昵地让自己叫了一遍又一遍。可是而最后一层亲密却被自己打断了。整整2年，那人无数次的强迫给他留下的阴影太深了。吴墨他为什么会知道君兰这个名字？是自己说梦话的时候暴露的，还是和原身有什么渊源？又或者是其他不为人知的缘故？在接连打了2个喷嚏之后，楚玉终于放弃了。吴墨。他迟疑的开口，本来想问问他是怎么知道自己名字的，又怕其中有什么原委，踌躇了半晌，还是选择了暂且不谈。属下在。本座这般对你并没有轻薄你的意思，如果你不喜欢。属下没有不喜欢。他没有不喜欢，他甚至想要得到更多。他想要摘下那抹遥不可及的月光，从此只为自己而鸣。那你就好好休息吧，
我去外殿。主上，外殿冷，明日还要启程回阁。主上若是不嫌弃，就和吴墨在内殿委屈一晚吧。总之，他就这么糊里糊涂的被吴墨伺候着，脱掉了外袍，换上了寝衣，躺进了宽敞的红木方榻里。同一条锦被之下，丝丝缕缕的热度隔着空气传来，烤得楚玉全身都有些发烫。躺在这里就如同上刑。唉，把它吃了算了。楚玉不爽的侧过身看向了吴墨，一面就对上了那人毫无防备的脸，甚至还满脸关切地望着自己。下不去手呀。楚玉又讪讪地翻了回去，却没有看到身后那人眼底一闪即逝的黯然。白烛燃了个大半，楚玉辗转半宿，终于浑浑噩噩地睡了过去。吴墨却蜷缩在他的身后，小心地收拾起一缕墨发，放在唇上亲了亲。你们水月教为什么要追杀林公子？你们这样护着一个必死之人有什么用？说清楚，给你个痛快。我们水月教的死法有很多种，不需要你给我痛快。不过我还有时间给你们讲一个故事。有一种蛊虫，它可以在身体里沉睡多年，但它一旦被唤醒，就会没日没夜地消耗你的精元。人呢，也会随之一点一点失去五感，待到哪天精元耗尽，它就会变成一个不能听、不能看、不能说、不能动，甚至全身上下都没有任何感觉的废物，最终油尽灯枯，浩劫而亡。这蛊如何解？随后竟然眼睛一闭，脑袋一歪，就再也没有了气息。属下无能，没能问出解蛊方法。无妨，你辛苦了。主上为护我受伤，是属下无能。我说过，会护着你的。看来3个月后，我也要跟你们去一趟素雪峰了。只有南疆蛊王可解。林清燕点了点头。既然那同心莲要3月之后才开，林公子不妨先随我回幽篁阁住上一段时间。待过完年，待查明那花具体位置，再一起前去。到那时，我们直接带着同心莲去南疆找蛊王。多谢楚阁主。是碧落公主。楚阁主，碧落公无意与你为敌，但请你交还我们的七公子林清夜。若林公子不愿意回去，穆公主是准备用强吗？若是阁主执意如此，穆某也只能得罪了。过来，杀手榜第1的幽篁石，就算你能战胜本座的云影，却并不包括本座。本座再说一次，交出林清夜。莫姨娘，你听我解释。门外有很多人听着，你可以叫得更大声点。林清燕被他扼住了咽喉，阵阵窒息感不断地冲上头顶，让他开始有些目眩。还没有来得及做出反应，竟被莫一宁扣住了后颈吻了上去，又凶又狠，就像是猛兽在撕咬猎物时蹂躏着他的唇瓣。不，我本想一辈子护着你，由着你，甚至看着你娶妻生子，没想到你居然为了我爬上另一个男人的床，是我太纵容你了。我没有，还有那虎少，是白秋雨。闭嘴！白正宇3个字刚刚出口，莫一宁的眼眶就被逼红了。我知道你喜欢林清燕，可惜啊，他却恨你，怕你。还有，你还没尝过他的滋味吧？以后记得把他拴牢一点，不要让他对谁都能张腿。18年了，即使林清燕不懂自己沉默的守护，也不该换来如此刻骨铭心的背叛。他用生命去护着的人，却从背后给了他最致命的一刀，甚至将他的心活活地剜了出来，揉碎、撕烂，践踏掉最后一丝尊严。莫一宁血红的眸子转向身下满眼决绝的男人，忽然想问问他，自己究竟应该如何待他。在他为了杀死自己去委身于人时，
在自己身中陷阱，被白振宇生生割开了36刀时，他又该如何待他？如何处置这个血淋淋的背叛之人？七公子留步，让我出去！这里是浮光殿，是穆一宁的寝殿，他一分一秒也不想留在这里，他要回毒殿去。主上请林公子在浮光殿安心养伤，若林公子执意要离开，需要得到主上的首肯才行。林清燕只感觉到全身上下如坠冰窟，他是要把自己当作痉挛吗？林公子，请服药。我要见穆一宁。主上忙，以后不必再来送药了。你转告穆一宁，我知道他心中有恨，不如直接杀了我吧。所有亏欠他的，我都用这条烂命赔给他。你以为主上做的这些是为了什么？哼，是为了要你的命吗？为了什么？这么久了，他竟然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桌上的汤药在慢慢的冷去，依稀可以闻到灵芝和人参的气味。枕边还摆着一瓶千金难求的上好伤药，可是这些他都不想用。这个身体已经烂透了，没有必要再去浪费这些好东西，不如安安静静的待在这里，过自己所剩无几的日子，直到耗尽精元，直到失去五感。穆一宁坐在榻间，眼底的乌青像是被夜色涂抹过。在宫外那夜，他一时失控，强了林清燕，也撕开了他苦苦掩饰这么多年的妄念。直到现在，他还能回忆起林清燕看向自己的眼神，空洞无神，带着那种浓烈的绝望。他比任何人都更喜欢林清燕，可是在林清燕的心里，他却不如任何人。你就这么想死吗？他很想死，但他不会自杀。师父说过，医者首先要活着，才能救己救人。自杀的人会入枉死地狱，活得已经够辛苦了，他不想死后还不得安生。你告诉我，我到底应该怎么做？你们碧落光真如你想的那样岁月静好吗？8个公子从小就是你死我活的存在，多少人笑里藏刀，多少人借刀杀人。你想要安静研习医术，这么多年，你又知我请了多少阻力，挡了多少暗伤，我步步为营，拼尽全力去谋夺公主之位，只为了给你一个安稳的未来，哪怕是远远看着你披红戴花，举棋生死，也心甘情愿。可你呢？你又做了什么？在我不顾一切拼死来救你的时候，你吹响的鼓哨竟是为了要了我的命。鼓哨是白鸠玉吹的，但我不是要推卸责任。穆一宁，你杀了我吧，欠你的这条命我还你。他累了，他真的累了。我不杀你，我要让你留在这里赎罪。您说了，阿莫就是这么厉害，我大概很难赢你了。吴墨就是您的妻子，您只要随意使用我就好了。是吗？你是说随便我怎么用都可以吗？他轻轻吻了吴墨的额头，目光在他身上缩旋了一圈，忽然嘴唇微翘。这么舒服，主可有喜欢的姑娘？吴墨被问得一愣，飞快地摇了摇头。那阿莫想不想娶妻生子？属下此生只愿护在主上左右，出生入死，为进为遁，对其他人绝不再做他想。记住你今天所说的，以后可就不能后悔了。不容拒绝的亲吻也再次落了下来，从青天浅浊到霸道占有，修长的手指也从腰间划过，扯开了他墨色的衣襟。主，换气。别在书房。放心，
不会有人打扰你的。主上，滚！沈大下来了。这个可真滚不了。请回来这么多天啊，天天把我徒儿扣在浮云殿，这功夫要怎么教啊？那也不能这大白天的就……阿莫的手臂还没养好呢。俗话说，磨刀不误砍柴工嘛。过几天我就让他去练。手臂不好还不老实，这几天没准更练不了了。可是嘴上却不敢直说，只能满脸尴尬地哼了一声，转身回到了自己的住处。仔细想想，自己和吴墨都是第一次，总不好这么不挑时间地点呢。仪式感嘛，还是要有的。刚好再过2日就是冬月12，吴墨的生辰，不如到时候喝点小酒庆祝一下，然后再水到渠成的在一起。主上，过来，喏，送你的礼物。礼物？今天是你的生辰啊。吴墨黑曜石般的眸子微微的睁大，眼中的疑惑渐渐化成了点点的泪光。这是阁主信物，属下不能收。吴墨，我终于是阁主了。这是阁主信物，也是我和你之间的定情信物。吴墨，我等着你成为幽篁时来到我身边。是阁主信物，也是我送你的礼物。没想到主上竟又给他把酒杯斟满了，不知为何总有一种想要把他灌醉的错觉。吴墨，你是如何得知我叫君兰的？属下不仅知道主上名唤君兰，还知道您来自于另一个世界。楚玉僵住了，脑袋里犹如是石破惊天，水扑倒悬。上辈子我们见过的。书里的人居然还有上辈子。所以你还记得上辈子的事？吴墨点头。我记得主上怕苦，每次吃药都要糖果。我记得主上喜欢在沉思时捻动手指。我还记得主上表面冷厉，心里却是暖的，眼睛里是有光的。分别那天，您告诉我您可能要去自己的世界了。您说我是您的，只是您的。您说要我乖乖等着，您一定会想办法回来的。可是主上，您食言了。胡墨守着您的身体守了一辈子，直到他死了，您也没回来。苍云山上的雪好冷，身上的伤好疼，半边身子埋在雪里，动也动不了。我抱着他的尸体，看着他一点一点凉去，自己也跟着一点一点失去知觉。最后告诉自己，这是最后一场没有告别的分离。我可能等不到你回来了。或许是老天垂怜，给了我重活一次的机会，也终于拖着这残破的身子等到了你。可惜您却不认识我了。主上，您来迟了。楚玉直到最后也没能想起吴墨所说的一切，但是他仿佛真的看到了吴墨是抱着怎样的希望和失望守着这个躯壳一辈子。对不起，我来迟了。君兰，我在。君兰，我在。君兰，我可不可以？他双手捧着楚玉的脸，试图将薄尘凑上去。绵密的亲吻就如同细雨落在水面，撩动起温柔的波澜。在回过神来之时，不知什么时候已经被主上抱到了榻间。愿意吗？上辈子就愿意了。属下一直守着干净的身子等您。阿莫，帮我脱了。窸窸窣窣的声音过后，随着一声低喘，整个寝殿的温度都变得热烫起来。月色微凉，罗幕清寒，烛光照进了软烟罗帐，搅乱了满是静谧。江老爷子说，
玉儿这一次和上次有些不同，所以这次的星罗阵没起作用。他现在已经调整好了新的阵法盘，马上就能把玉儿接回来了。上次，这次，楚玉只觉得心口被一股莫名的力量撞到，脑袋里嗡了一声，整个人就这么僵在了原地。这就是吴墨所说的上辈子吗？可是他为什么一点印象也没有？仅存的记忆就是养父多次告诉自己姜老爷子有救命之恩，但他同样不记得什么时候被那人救过。等等，他们刚才说什么？马上接自己回来？不行，他不能回来，他已经丢下吴墨一次了，他不能再把他丢在那个冷冰冰的世界里，让他傻傻地守着自己的身体，即使一遍遍遭受原神虐待也不肯离去。不要救我回来！他嘶喊出声，却没人能听见。他冲过去想要抓住他们，手指却猛地从对方的身体间穿过，一种绝望的无力感突然在心口蔓延。是梦吗？主上，抱歉，昨天有些失控了，让你受苦了。属下是心甘情愿服侍主上的，因为吴墨爱慕您，我也喜欢你很久了。或许比自己意识到的还要久。趴好，帮你上药。这小暗卫的身上整日里新伤旧伤不断，如今自己也成为了罪魁祸首，总是要负起点责任的。什么时候伤的？记不清了，主上不要看，很丑。怎么会丑？下一刻竟然直接揽住了他的腰身，沿着那道疤痕吻了上去，柔软的唇落在后腰之上，吴墨顿时就绷紧了全身，本就湿漉漉的眼底立刻就沁出了泪来。他挣扎着想要逃开，却被楚玉握得更紧了，故意的贴在他耳边呢喃：还想再来一次？你家里还有什么人？怎么来这里当暗卫的？家里原有父母和兄长，但是现在已经失去消息了。小时候连年大旱，粮食几乎颗粒无收，灾民们抢光了树皮野草，每天都有人饿死，到最后几乎到了易子而食的地步。属下小时候体弱，险些被拿去换了粮食，刚好遇到幽篁阁过来买人，就把属下带到暗堂了。那个给你钱的人是我吗？吴墨摇头：是暗堂堂主，但是把我选为贴身暗卫的是您，能让我拼尽全力成为幽篁使的也是您。如今你做了我的人，必不能委屈了你。待到我查明你家人现在何处，你若想与他们相认，我就带足人手，备足聘礼，为你下马牵行，送你回乡探亲。聘礼？主上，属下什么都不要。上辈子，这辈子，无论往后多少轮回，吴墨都永远只求主上一人。上辈子辜负了你，但这辈子、下辈子、下下辈子，都一定会如你所愿的。吴墨的身子微微颤了颤，随后就传来了他压低声音的一声：哎，看吧看吧，啊，我就说过2天更练不了了吧。哎，听说了吗？莫首领终于还是上了主子的床。那他以后的日子会不会好过些？谁知道呢？主上对他这般执着，是不是真的动心了？主子的心思谁又能猜得准？你们没看齐皇魏大人之前那么得宠，转头就被关在了九幽殿。听说这些日子他不吃不喝，整个人都瘦得脱相了。从来都是新人笑，哪闻旧人哭啊！主上恕罪。你们消息倒是灵通，别在这跪着了，去把4个堂主还有其余不出任务的9幽卫都叫到暗堂来，本座有话要说。
不是，这就完了？连个鞭子都不用罚的吗？谢主上，小的这就去通知各位堂主和九幽卫大人。谢主上，谢主上。若是为了日后少受些责罚，也是无可奈何。吴墨这次是甘愿的。你说你是自愿的，那这么久以来，吴墨这么久的苦苦坚持，那挨过的罚，受过的伤又算什么？主上，都起来吧，池堂主也先坐吧，人还没来齐。人还没齐？主上这是要在暗堂干什么呢？一堂主到，行堂主到，听风卫、斩龙卫、千面卫大人到。到最后居然还见到了吴心。好吧，也怪自己没有说清楚，没出任务的九幽卫可不也算他一个。到齐了。最近谣言说我心悦吴墨，今天我把大家召集过来，就是想澄清一下。吴墨却瞬间脸色发白，艰难地垂下头去。那不是谣言，本座确实心悦于他。吴墨却猛地睁大了眼睛，心脏像是被什么东西给狠狠地撞到了，突突地跳个不停。还有，阁中侍卫原本就应由幽篁使管理，如今也该人归原主了。从今往后，阁中事务无论大小，都可以先禀告给吴墨，由他代本座处理。谁都没有想到，主上竟然把这件事情如此高调地拿到公堂上来说。从今往后，阁中事务无论大小，都可以先禀告给吴墨，由他代本座处理。而正殿的另一侧，吴尘始终低着头望着手里的盘龙丝出神，淡淡的酸楚就像是在心里发酵了一般，随着血液流淌至全身。明明是自己先喜欢上的，在主上还是幽篁阁少主的时候，他就将这颗心献了出去。待到那人争到阁主，他便拼尽全力成为了千面卫，只为了能离他更近一些。可惜啊，感情没有先来后到，主上喜欢的人从始至终都是吴墨。即使登位之后他们之间出现了问题，但是吴尘知道主上的心里一直都是在意吴墨的。只要吴墨想，吴心也好，自己也好，都只能这么远远地看着。吴尘扯动盘龙丝的手越来越用力，到最后就连割伤了手指都没有发现。忽的掌心微微一暖，他惊愕地偏头看过去，才发现是被吴渊攥住了手腕。默默的对视之间，吴渊对着他摇了摇头。吴尘的眉心紧锁，想要抽回手指，却被他攥得更紧了。主上，属下和主上这般，不是为了阁中权力。阁中针对你的谣言四起，你当如何处理？人言可畏，自己除了装作不知，又能怎么样呢？握好你的权力，你只需要记住，能让人闭嘴的，永远不是道理，而是身份。但主上今日所做的，只怕会为您招来非议。我不怕非议，对于我喜欢的人，我只管不分青红皂白的站在他身边就好。这个楚阁主啊，你打算什么时候把这个徒儿还给我呀？沈前辈为何如此着急？等吴墨彻底把伤养好了，岂不是事半功倍？嗨，这下个月是父母的这个7年大忌，哈哈，我只需带着徒儿闭关10天，就能将心法招式讲透啊。到时候我去回乡祭拜啊，你们俩再继续就是啊。难不成那邪教妖女的事情还是避无可避吗？沈前辈若是离开灵蛇教那边，这如今我有了传人，也不怕这身功夫跟着我进到黄土了。放心啊。
我既然被称为幻影无踪，自然有不被别人拿住的本事啊！况且啊，父母大祭之日，坟前尽孝这种事情，确实推脱不得的。楚玉心中疑惑，却没有办法强留，只得压住心头不安，点了点头。主上，属下明日要去闭关，今晚特来向主上请命，许准属下全面搜查幽篁阁。重回一世这件事情他早就想去做了，如今既然拿回了统领巡防的权利，这件事情就变得刻不容缓起来。吴莫他应该是有自己的用意吧。我陪你。是。主上，怎么不在九幽殿里养着了？今天是望日，莫首领不在，属下愿意服侍主上。消失许久的头痛又开始出现了。不对，这个人绝对有问题。楚玉望着吴心向着自己靠拢过来，忽然就觉得一阵的头晕目眩，意识也开始变得模糊起来，就像是瞬间掉进了一个昏暗的深坑里。望日里那汹涌流窜的内力就如同潮水一般从半空中倾注下来，渐渐的将他吞没。哼，干嘛去啊？师父，徒儿想回一趟浮云殿。是说好了闭关10日的啊？你这刚过了1天你就受不了了啊？哼！不是的，今天是望日，主上他……望日？沈一峰皱眉望天，忽然想起好像在哪里看到过关于越族人望日动情的传闻，脸色这才好看了一点。哎，行了，他对着吴莫挥了挥手，脸上变成了一副我懂我都懂的表情。记着啊，别什么都顺着他，明天你要是练不了功啊，我就哎呀，我就找他开膛认义父啊，然后再连你们俩一起骂。哼！徒儿遵命。桐树，刀去追。主上，是自己大意了，明知道吴心心怀不轨，却还敢放任他和主上独处，自己站在外面想了那么多有的没的，就连吴尘都能感觉到主上的气息不对，自己却毫无察觉，害得主上险些被吴心算计了。吴莫被主上狠狠地压在身下，撕咬般的亲吻交织着凌乱的呼吸，那样直白炙热又密不透风。我知道你不是讨厌吴心，而是对那个人有想法。你应该知道，喜欢那个人除了让你痛苦，不会有任何结果的。呵呵，可以是吴心，可以是吴莫，为什么不能是我？好了，别说了。从主上还是少主时，我就倾心于他了。这么多年，为什么不能是我？为什么永远有人可以后来居上，而我只能躲在见不得人的黑暗里，远远看着？别说了，你想死吗？吴元压抑的低吼震得吴尘微微一愣，下一刻就被男人推搡着按到了一棵老树之上，低头吻住了他的双唇。吴尘瞪大双眼，唇齿相接时，只感觉脑袋里炸开了一片空白。只听啪的一声，吴元的头狠狠一偏，血色顿时又沿着嘴角淌落了下来。吴尘怔愣了一下，没有说话，而是用力地将男人推开，飞快地向着幽篁阁的方向掠去。属下无能，吴心被水月教的梵音救走了。梵音救走了吴心？是，请主上责罚。吴心居然是水月教的人，藏得可够深的。没想到昨天居然给自己下药，还用了桐树。幸亏他到了古代，每天都无所事事的只能看书，前一阵子才看到过关于南疆邪教蛊惑桐树的介绍，转头就被人用到了自己的身上，要不然就非得着了他的道不可。罢了，九幽卫需要每月定期服用暗糖的解药，他也活不过1个月了，罚就免了吧。遇到梵音，你们确实占不到什么便宜。是。你向暗堂申请去协助白小阁开设西边的联合镖局了？吴尘淡淡的嗯了一声。我也去。你去做什么？本来也是要去2个人的，就当给你做个伴。
没用的东西。教主恕罪，原本主意已经中了我的摄魂毒，很快会对我言听计从。谁知道观音殿一过，他就像是变了个人似的，才不肯让我近身。属下最后连瞳术都用了出来，还是没能成果。这其中必有缘故。能有什么缘故？是你没用罢了。你们暗堂的解药，我看你是不想要了。不是的，沈一方过几天就会离开幽篁阁，去衡山祭拜双亲。我的手上有幽篁阁的独门毒药，可以杀了他，然后嫁祸给幽篁阁。灵蛇教那边内应曾传来消息，灵蛇教主爱慕沈一峰几十年不得，若是沈一峰被幽篁阁所杀，一定会为他报仇的。还有什么？还有，最近幽篁阁的镖局要往西边吴城发展，而陆家堡堡主陆俊却在不久前和楚玉结了仇。我可以去把他控制住，再联合一些被幽篁阁主打压没有活路的小镖局，还有一些被幽篁阁有仇的门派，不愁搬不到幽篁阁。到时候幽篁阁一散，教主你就可以。闭嘴！教主恕罪。带上人手，按你说的去做吧。若是完不成任务，你知道后果。我想见见他，求求你，让我见他一面。我已经很多年没见到他了。用你这副可怜的样子，好好去勾引陆俊吧。本教主既然答应你不会让他死，就一定会做到。但你若是继续这么没用下去，我为何还要留着那个废物呢？话落，便甩袖离去。林清燕那边如何了？林清燕身体里的蛊虫已经被唤醒，估计用不了多久，穆以宁就会察觉，到时候他必定会每日为林清燕输送精元，消耗自身血气。素雪峰有同心莲的消息，也很快就会传到穆以宁那里，到时候只要他敢前去，就是送死。穆以宁死了，林清燕也没几天可活，碧落宫就只剩下您一位公子，不仅公主之位唾手可得，还可以借碧落宫之力剿灭幽篁阁。大长老那边，属下无妨，过来。您的伤还没痊愈，吃了你带回来的九阳回天丸，已经好多了。在碧落宫装病装了这么久，终于可以把身上的毒解了。可是不愿意？你哪只手碰他了？范英惊愕地回望着他，看着那张苍白的面孔上逐渐爬满了怒意，才堪堪地反应过来，他说的是吴心。属下没有。话音刚落，就想起自己去救吴心时，随手揽了那人一把，连忙压低声音改口道：左手。左手，属下知错。这只手想让我怎么废了他？范英，但凭教主处置。喜欢他？他长了那样一张勾人的脸，让你心疼了？属下没有。没有最好。知道该做什么吗？是。畏惧也好，痛苦也好，都不是自己能够选择的。范英知道，如今自己需要做的只有满足这个男人，以他喜欢的方式。主上，属下衣服是……那就快滚！滚！
别在我这儿腻腻歪歪的碍我眼。多谢沈前辈。去你的浮云殿去滚，别在我这里滚。吴墨这一滚就滚到了第二天早晨才回去。卓越也开始收了收心思，每天早出晚归，认真的躲在密室里，从最基础的招式开始重新练起了术法。主上，不是说过了吗？只有我们二人在的时候，就不要跪了。是。沈一峰怎么肯放你回来了？提前学完就早一天回来了。想我了吗？吴墨想念主上，早见到您一刻也是好的。以后你在寝殿等我回来，不如换一种迎接方式吧。主上喜欢什么样子？我来教你。紧接着便低头。学会了吗？还需要我再教一次？学会了。之前那个地方住不得了，别问原因。之前我答应助你逃出死劫，你就必须得听我的。主上，你负责护送沈前辈前往南岭山。不必啊，我一个人独来独往惯了，不喜欢有人跟在身边。他也可以不出现。哦，哎呀，他跟不上我，会拖慢我的行程的。嘿，这辈子第一次被人嫌弃轻功。沈一峰说完，又把视线落在了吴墨的脸上，徘徊了一圈，故意笑眯眯地说：要不吴军送客。楚阁主后会有期。真的不用派人暗中保护吗？不用，接应他的人已经在路上了。吴成和吴渊回阁了，昨晚一入阁就被押入了刑堂，似乎被提前用了刑。事情还未问清楚，主上也还未发话。他谢卓全居然敢提前对九幽卫动刑。谢卓明的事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他始终记恨着吴尘，这次当真是迫不及待了。就不怕主上怪罪吗？主上虽未下令，却也没说刑堂不能先行审问。他这么做没坏规矩。我们先去看看谢卓全他怎么敢。谢卓全不审不问，只为动刑。今日之仇我记下了，他以后最好不要落到我手里。这么多年他没抓住我的把柄，怎么可能放过这么好的机会？更何况我们如今犯的不是小错，多几鞭少几鞭，主上不会在意的。首领，我们遇到吴昕了。吴昕？暗堂发放解药的时间早就过了，他居然没有死。就是他带人接的镖，还有不少山匪模样的人，但是从武功套路上来看，倒更像是训练有素的帮派弟子。不过我们没有找到证据。吴昕太了解暗卫的弱点了，更何况他还擅长毒术，你们大概是被他暗算了吧？他手里有暗堂用来紧急控制暗卫的烟毒，所有人埋伏在山谷中的上风口，等我们发现有埋伏的时候，已经开始出现全身麻痹的症状了。是属下无能。吴墨静静地看着他们两人片刻，却是越想心里越沉。吴昕阴毒，又是专门盯着这批镖银来的，确实让人防不胜防。但是大笔的银子被劫，无论如何也逃脱不了失职的罪责。我知道了，你们先安心在这里等着，剩下的事交给我。幽皇使，谢堂主，听说回来请罪的2名九幽卫昨天入了刑堂，但暗卫皆出自暗堂，我想这审理之事还是交给暗堂来处理吧。幽皇使此言差矣，暗堂素来负责未曾离堂的弟子，是审是罚我们都不过问，但幽九卫已经离堂多年，在阁中早有职位，岂有再回堂受审的道理？更何况刑堂执掌刑法，定罪量刑皆出于此，还请幽皇使不要因为一己私情
坏了阁中的规矩，所以这人谢阁主是无论如何都不肯放了。本堂主秉公办事，还请幽篁使见谅。怎么了？属下去省南城标营的事了。然后呢？遇到棘手的问题了？是，吴尘他们之所以会失手，是因为遇到吴心了。吴心不但没死，手里还有暗堂用来控制暗卫的迷药。如此说来，这标营被劫之事也确实情有可原。属下并非想要寻丝求情，只是那邢堂主借助私仇动用心法，只怕连公正处置都做不到。属下本想将二人送到暗堂，交给暗堂主处置，可是那邢堂主无论如何不肯放人。原来是来找自己告状的。楚玉抿了抿唇，第一次发现吴墨居然还有如此可爱的一面。其实除了去找谢卓全要人，你还有更好的办法，那就是和像你正在说话的人求助。但是你要如何说服我？除了你的美色，我不接受任何贿赂。幽篁使1天之内2次登我刑堂大门，谢某甚感惶恐，却不知这次又所为何事啊？主上口谕，即刻将斩龙卫和千面卫移交暗堂审理，任何人不得阻扰。还要麻烦谢堂主马上去提人了。如今的幽篁使爬了主上的床，已经不再是之前那个天天找他领刑的可怜虫了。哼，假装要强了那么久，最后还不是成了玩物。幽篁使这口谕要得到方便，果然事情办得再好，都不如一句枕边风啊。谢堂主慎言。难道谢某说的不对吗？恭迎主上。本座的幽篁使不只吹来了枕边风，还吹来了枕边人。谢堂主是不是连本座的命令也要违抗呢？属下不敢。那人呢？属下正要去提人，还请主上稍等。主上，主上，属下要告刑堂堂主谢卓全未经审讯便滥用私刑，威逼诱供，屈打成招。一双炯炯有神的大眼睛看向了楚玉，完全是一副宝宝有委屈，宝宝就要说的架势。吴尘跪在他旁边，听他越编越离谱，忍不住的抿起了唇角。谢卓全他得罪谁不好，偏偏得罪了这个九幽卫里最爱告状的。这下人证物证全都有了，看他怎么辩解。主上，属下没有。本座之前下令，这二人直接询问，暂不用刑。你是不是忘记了？不是，主上什么时候下过这种命令？谢堂主不但用了刑，居然还对九幽卫威逼诱供，屈打成招。哼，本座的九幽卫岂是这种软骨头的废物？主上明察，属下并不曾做过屈打诱供之事。不曾逼供，为何要打他？新堂堂主谢卓全滥用职权，屈打逼供，即日起撤去堂主之位，遣出幽篁阁。新堂堂主之职暂由幽篁使兼任，标营被劫一事改由暗堂全权审理。他二人身上有伤，量刑可酌减。主上英明。吴尘回眸看了看主位之人，主上和吴墨挨得那样近，华贵的月白广袖之下，似乎是两人相互交握的双手。主上，属下没有，属下真没有啊。本座自然知道你没有。主上知道。看看外边的树，可惜你不懂，本座的树就永远是本座的，就算倒了也只能是本座砍的，其他的人动不得。疼！哎呦，能不能轻点啊？这会儿知道疼了。哎呦，我啥时候都怕疼的呀？可惜没有地方告状。你明知道谢卓全就是针对我，还非要上赶着去找打。你要是真怕疼，
就不该干这种蠢事儿。这会儿跟我好有什么用？我是怕疼，但我更怕你疼。你不知道，这心疼可比身上的疼难受多了。哼，你以为他打了你就会放过我吗？你不懂，他就这一个晚上的时间，要是把所有的鞭子都抽在你身上，岂不是要你半条命去？你以为你还能这么坐着跟我说话？主上，微凉的薄唇在楚玉的唇瓣上印下一吻，邀请般的撕磨了片刻。是我的汇款到了吗？还不够，下次遇到问题记得第一时间来找我求助。我的衣袍可比那些难题好解多了。七公子，云霄就送您到这里了，他们必能将您安全地送到幽篁阁。你们不需要送我，我也不会去叨扰幽篁阁，我会自己离开的。如今自己这个样子，到了哪里都是负累，倒不如找一个无人的地方，安安静静的自生自灭。公主之命，属下们不敢不从。七公子还是上车吧，路上还有2名云影护送。七公子不要做傻事。穆一宁的伤好些了吗？主上身体如何，已经与七公子无关了。那枚骨笛可还在公子手上？可否归还给主上？我不想他100年之后身体残缺着下葬，灵魂都不得安宁。你什么意思？骨少下葬？七公子可知道，生剖血肉，截断肋骨的痛，只为了做出那一枚可以感应方位的骨哨。主上的伤口恢复了半月，他就一个人在密室里关了半月，不敢让任何人知道他受了伤。而你就和这伤口一样，是足以让他致命的软肋。他喜欢了你这么多年，却不敢让任何人知道。唯一看破他心事的白振宇一直在你们之间挑拨，利用你去伤害他，他却毫无办法。那么多公子虎视眈眈，只要一步行差踏错，就是万丈深渊。可即使这样，他还是默默为你扫清了一切危险，还将身体的一部分交给了你，你却伤了他。喜欢？挑拨？林清夜茫茫然地站在了原地，只觉得这一刻他的世界颠覆了。我从来没想过伤害他。不重要了，已经结束了。主上，新年了，希望这辈子吴莫能一直守在你的身边，不管是10年还是100年。我的愿望是，阿莫所有的愿望都会实现。或许将来面对更加严峻的考验，但只要他们的双手依然交握在一起，就永远可以期待苦尽甘来的明天。主上，阿莫，我是说，如果在将来的某一天，我依然不得不回去。主上，您又要走了吗？不是的，阿莫，我只是做了个梦，梦里我又离开了。可是你能不能答应我，如果我真的被迫离开，你身体里的蛊毒若是解了，就不要留在这里等我了。若是我回来了，我会去找你，但若是我回不来了……在这样喜庆的日子里，他真的不想去谈论这些，但是他更怕自己哪天不辞而别，而那个小暗卫又要被那个原身虐得浑身是伤，又要傻傻的等上自己一辈子。若是我回不来了，你就把我放下吧，我会为你铺好一切退路，让你后半辈子衣食无忧，好好生活。主上，我放不下。他的小暗卫一身铁骨，却在这一刻失声痛哭。我不走，那只是个梦，我还要3媒6聘娶我家阿莫过门呢，好不好？主上，这么早就醒了？是不是我的心跳声太大，把你吵醒了？不是的。我家阿莫的嘴唇真好看，很适合说爱我，也很适合亲。楚阁主，
这位是我义父风玉，那个是我爹爹云峥。风雨如今已过不惑之年，可是岁月却不曾在他脸上留下一丝的痕迹，就连他的影卫也依然是刚过弱冠的模样，时间就仿佛把他们遗忘了一样。风前辈，林前辈，刚刚听宁儿说，你们来素雪峰是为了采同心莲，是为了去见南疆古王，想让他帮我爱的人还有林公子解蛊，可惜只是陷阱。阿莫不用担心，总会有办法的。不过你们这趟也不算白跑。知道我和真儿为什么留在此地吗？几个月前我们游历在此地，恰巧发现了这株雪莲，因为并蒂雪莲难求，并且寓意甚好，就决定留在此地守到它开花。后来听闻南疆古王要找这东西，只怕会被人扰了清净，就用阵法把整个谷口引了起来。如今这花只需几日就能开放，到时候你们可以带走。同心莲，这里真的有同心莲？楚玉攥着吴梦的手指骤然的收紧，侧过头微红着眼眶向他看去。曙光撕破黑暗，所有的绝望尽在这一刻峰回路转。他不知道该如何描述此刻的心情，就像是压在心头上的一座大山骤然被搬开，就连呼吸都变得畅快了起来。这几天你们就住在这里安心等着吧。随后又看了一眼始终站在旁边一言不发的穆一宁，淡声地说：你跟我来。是。身为碧落公主，居然被一个歪门邪道的病秧子打成这样，哼，还是这么个不声不响的臭脾气，你真以为我不知道你干了些什么？手给我，以血归元。哼，就凭你现在的境界，还差得远了。穆一宁眼尾泛红，鼻子也开始有些发酸。他知道这是义父在用自己的方式为自己弥补精元。好了，这种蠢事只能做一次，为你善后这种事我也只做这一次。那白振宇修习的似乎是月族术法，你可以问问东厢房的那个，究竟什么样的招式可以破解。这次他侥幸逃脱，你们日后定然还会再见。为碧落宫扫清叛徒正是你的责任，我风玉亲手养大的继承人，不可能输给一个阴险狡诈的废物。是。穆林清夜张了张嘴，心里虽然有万千话，却像是全部都哽在了喉咙里，无论如何也发不出声音。穆一宁淡淡的看了他一眼，那目光就像是覆了一层霜雪，刺得林清夜眼眶生疼。穆一宁已经从他身边绕过，只留给他一个冰冷孤寂的背影。林清燕的心中一紧，下意识的想要去追，可是双脚就像是被定在了原地，无论如何也挪动不了半步。来了。公主。现在的公主是宁儿，怎么没见你如此尊敬？林清燕抬起头，只感觉这蕴含着内力的掌风突然呼啸而来，啪的一声，竟直直的裹在了他的脸上。公主息怒。清醒了吗？你师父林希澈就是这么教育你的？恩将仇报，还是故意利用？又或者是因为饮食的死，让你记恨他到现在？你有没有想过，你所听到的、见到的那些，就真的是事实吗？林清燕被这一巴掌打得有点发毛，半晌才反应过来风雨话中的意思。饮食确实是死在穆一宁的手中，唯一蹊跷的就是穆一宁为何会冒着被责罚的风险，亲自把饮食的尸身给焚烧了。还能为什么？穆一宁这么骄傲的人，却被一个隐卫挑衅，竟然是为了泄愤。白振宇当初是这么说的，宫中上下也是这样传的，就连穆一宁因为私自焚尸之事被在光福殿外罚跪了整晚，他也没有申辩半句。当初你们大战在即，我身为公主不能插手太多，罚也是宁儿求我甘愿领的。但现在尘埃落定，有些事
我觉得你应该知道，自己犯下的错误，也应该自己承担。如果我今天不说，那宁儿只怕一辈子都不会告诉你。你知道饮食曾经中过一种毒，名为银蛊吗？中毒？你以为跟着林希澈学了这10几年，自己就无所不知了？那毒无解，但可以一辈子压制在骨髓里，除非遇到九转草才会被诱发。虽然那药草世间罕有，可一旦引发，必死无疑。而饮食死的那天，你是不是给他吃了带有九转草的丹药？怎么会？那天之后，白振宇送了他一株千金难求的九转草，他便直接拿去入了药，做成了几颗可以强筋健骨的好东西，一颗给了白振宇，另一颗就给了饮食。谁知他吃了以后，竟不声不响地溜出了毒殿。待到再见到他时，他已经成为了后山上一堆被焚烧殆尽的焦灰脆骨，深秋的风一吹就散了，连具完整的尸身都没有留下。饮食在察觉自己银蛊发作后，本来想要逃出碧楼宫去，奈何毒性发作太快，已经来不及离开了。最后他只能找到宁儿，出手划伤了他的手臂，求他以行刺长公子的罪名赐他一死。宁儿不肯，他却说，七公子心重，若是被他知道是自己亲手毒杀了他的隐卫，不但这10几年辛苦学成的岐黄之术他不会再碰，还可能一辈子都无法原谅自己。他这一生，只怕就毁了。饮食告诉宁儿，是他刺杀公子罪有应得，你不会怪罪宁儿的。可他却没想过，就算是被诛杀，只要被你看到尸身，也同样瞒不住他中毒的事实。宁儿因为私自焚尸，自己请罚在福光殿外跪了1夜。这样一个宁愿让你恨他，也不舍得让你去恨自己的人，一个宁愿截断肋骨也要冒死护你活着离开试炼谷的人，你却因为听信一个叛徒的谗言生了他。林清夜甚至从没有想过，自己第一次知道穆以宁的心意竟是在他人的口中。他藏得那样深，几乎埋在血肉之中，而自己却这么蠢到被白振宇瘦弱的假象蒙蔽了双眼，做出了那样无可挽回的事情。穆以宁在哪儿？我想见见他。他走了，你配不上他。宁儿和青燕呢？宁儿去守同心莲了，另外那个回客栈去了。青燕那孩子其实也是被人利用了。我自然知道，但若不把他打醒，实在难出我心中这口郁气。主上说的是，可是这天黑了，路又不好走。宁儿对他的心思，你还不知道吗？摆着最臭的脸，做着最傻的事。放心，自然会有人护着他的。主上，叫我什么？夫君。阿莫。十指交握，吴莫还没有来得及用力，就被主上骤然的反拉过去。你在抓哪里？一吻过后，那个小暗卫居然还依依不舍地盯着自己的嘴唇，眼底闪着渴望。还要？吴莫乖乖的点头，楚玉却向后仰了仰。今天没有了。主上，求您。求我？可以，不过要看你怎么个求法。素雪峰的同心莲开了，日月同心，世间罕见。穆以宁一连在山上守了几日，直到花盛开的那一瞬间，他才派人去通知了楚玉，然后丝毫不肯停留地离开了素雪峰，消失在了茫茫的白雪之间。楚玉小心地采的那朵花，用林清燕教他的方法将同心莲保存在木盒之中，随后便和风云二人告别，带着林清燕一刻不敢耽搁地直奔南疆而去。想拜见南疆古王。迟了，庄主在1日前刚刚故去了。
你们还是请回吧。等一下，我是中原一仙传人，可否让我见见古王？若是故去时间不久，或许还有一线生机。不必了，我们南疆之人不受中原医术，过去了就是过去了，不必再做那些搅扰民安之事。主上，我没事。他真的没有想到，出生入死拿到了同心莲，跋山涉水来到了万毒谷。就在他以为一切都会向着好的方向发展之时，却最终跪在了南疆古王的门前。这又让他如何才能心甘呢？带我进去看看吧，只要带我见上那尸身一眼即可。万一那古王还有一线生机，林清燕定会倾尽全力。主上，我和无痕无君带林公子进去，其他人留在外面接应。既然来了，就让林公子亲眼确认一番吧。万毒山庄是古王居所，一定要事事小心。一旦被发现，不要犹豫，立刻释放信号。我们随时等着进去接应。好。怎么样？他们没有说谎，国王确实已死。楚玉眼中刚刚升起的光蓦地就熄灭了，但还没死透。如果以三魂七魄来论，恐怕也只剩一魂了。所以还有救？这样的情况已然很难救回了。但我还是用金针给他固了魂，又把同心莲捣烂了，连同还阳丹一起给他塞到了嘴里。莫首领将雪莲花枝和我的字条给了巫医，告诉他雪莲已服，古王未死，防止他们直接入殓。剩下的就只能听天由命了。还请阁主派人暗中盯住万毒山庄，确保不管那古王是死是活，都能得到确切消息。好。万毒山庄撤了灵堂，收了棺材，将古王送回了寝殿休养。南疆古王有了微弱的气息，南疆古王始终昏迷不醒。主上，求您，主上。吴莫迎在门口，按照之前主上教他的方式来了一个迎接礼。阿莫今天这么热情。主上。他知道他心底的难过。你说什么？天色太暗了，我没听清楚。吴莫喜欢主上。乖，再说一次，或者说你爱我也可。还没。你亲手做的？是，不过只有2道菜。在门外就闻到了，顺便合理的怀疑了一下，五官那么敏锐的人，为啥偏偏就闻不到他的菜壶了？那些菜太素了，本座喜欢荤的。红烧肉太素了。主上，晚膳。他想吃。江家星盘阵，这一次似乎不是梦，他是真的回到了现代。可是吴莫呢？一夜缠绵，但他早晨醒来，发现身边的人又变成了那个对他凌虐多年的原身，他又该怎么办？这两个世界的时间流速不一样，他必须马上回去争分夺秒。来人！阿玉，你醒了？太好了，我这就去通知冷叔燕叔，他们连熬了几个晚上，刚离开不久你就醒了。你知不知道怎么回去？回哪儿去？这么多年，他竟是第一次看到楚玉如此失态的样子，有点吓人。回书里，你送我的书里那本古籍，怎么才能回去？回书里？你之前在书里？对，我穿进你送我的那本书了，而且还爱上了一个书中的人。我很感谢你和江爷爷费尽心力把我拉了回来，可是我必须想办法回去，没有我，他会死的，他会死的。阿玉，那书就在我爷爷的书房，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你走了，2个叔叔怎么办？东皇又怎么办？先找。楚玉铁了心要去救爱人，他不能不帮。可是爷爷说过，下一次心向相合需要再过100年，他这一走几乎就等于此生不见。
江一怀的心里蓦地一痛。君兰，每次他这样叫，主上都会格外的热情，抱着他亲了一遍又一遍。可是今天不知为何，那人的眼中竟然闪过了一抹狠厉。啪的一声，吴莫被打得猝不及防。君兰是谁？你的奸夫吗？君兰她又离开了，这次甚至连一句告别的话都没有留下。若是我回不来了，你就把我放下吧。那句话让他在心间打颤的话再次出现在了脑海之中。没想到一语成谶，甜蜜的亲吻仿佛还在唇间，短短一夜，噩梦就到了眼前。可是君兰，我又如何才能放得下？做出这种可怜的样子来，勾引谁？不愿意顺从本座，却带着这样一身苟且的痕迹来爬本座的床。本座嫌脏，贱货，还是去水牢洗洗你这一身的脏痕吧。来人，吴莫逆主，即刻罚入水牢反省。没有本座的命令，不得停止。谁？吴莫。跪在殿外的吴军猛地抬起头来，满脸不可置信，回想起之前二人如胶似漆恩爱的样子，此刻只怀疑是不是自己的耳朵出了问题。吴军震惊了，就凭着主上之前的宠爱劲儿，吴莫能被罚成这样，这得犯了天条吧？叫吴昕过来。吴昕他叛逃出幽篁阁了。什么时候？数月前。首领，主上的。吴莫却摇了摇头，示意他不要多言，随后低声的吩咐：还记得主上刚刚升任阁主时犯的那场头风症吗？就是主上突然失忆那次吧。通知各位堂主和九幽卫以及所有贴身侍奉之人，主上的头风症又犯了，大家谨慎侍奉，减少接触。这一次不知道要多久才能恢复，又或者再也无法恢复了。是，首领。放心。苏瑞偏过头，只能用吴军听到的声音低声的说道：该去复命了。如果莫首领有所交代，你应该知道自己现在需要去做什么。这一世再一次见到阁主玉佩上的刻字之时，他就疑惑过，这字为何在重生之后依然存在？今天借机试探，吴军显然知道主上失忆的事情，再加上许多其他的痕迹，说明这一世的众人都经历过君兰存在的。而上一世，君兰在成为阁主之后，亲手将玉佩送给了他，让他努力成为幽篁使，来到自己身边。可是他拼尽全力成为了幽篁使之后，君兰却离开了。待到他重生之时，刚好就在他升任幽篁使，吃下合鸾骨之后。吴莫左思右想，终于确定了一件事，这一世并不如之前所想的那样全部重新来过，而是重启了在君兰成为阁主之后，自己升任幽篁使的那天。君兰让他离开，可是天下虽大，他又能去哪里呢？比起行尸走肉一般的游离在这个世间，他宁愿守着这具身体，看着他，等着他，哪怕再被折磨到伤痕累累，哪怕他又一次忘记了自己，哪怕再等上一辈子。找到了吗？还没。江一怀慌乱地站直了身体，却不敢对上他的目光。楚玉看着男人心虚的模样，立刻明白他心里在想什么。把书给我，我必须回去救他。怎么才能回去？我也不知道。江一怀叹了口气，自暴自弃地说：爷爷之前嘱咐说，这本书一定要保存妥当，尤其是不能遇见明火。他说一旦这本书借了火势，你就再也回不来了。所以我们反其道而行之，你要回去就得让这本书见明火，借火势。所谓木生火，火生土。简单点说。烧书，但你要知道，这书一旦烧了，你的身体就死了，你就永远回不来了。冷书、艳书
还有我，你真的舍得吗？这边所有的一切你都不要了吗？所以你真的要走吗？楚玉点了点头，他这一走的确放弃良多，养父20几年的恩情，伙伴们多年的陪伴，还有那个血雨腥风搏来的一切，他也会伤感，但绝不会迟疑，因为他要救吴墨。养父那边，我在桌子上留了信函，我准备好了，开始吧。那我呢？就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了吗？那我就祝你早娶妻生子，给江爷爷生个大胖孙子。你明知道我不喜欢女人，临走了还不忘咒我。罢了罢了，我知道你着急救人，不想听我废话，但若是在那边过得不好，记得托梦给我，我再让爷爷想办法救你。我是走了，不是死了。你这么心疼我，干脆烧完书再给我烧点纸得了。行了，知道就好。快些烧。我是守法之人，主上会迁怒于你的。那又如何？主上如此善恶不变，是非不分。莫首领对我有知遇之恩，若是今天死在我的刑堂里，苏瑞定会舍命为你讨个公道。林公子，你怎么来了？如何？去医堂取这些药材来，先给他驱寒。蛊毒发作，我只能延缓半个时辰，最后还是需要阁主的精血来解。快去通知楚玉。主上在小憩，任何人不得打扰。这个时辰小憩，显然是主上在故意刁难吧。我去找他。莫首领还需要你来照顾？我去。如何？我硬闯了福音殿，主上答应见莫首领了，可主上要他自己爬去进殿，脱光了。带上吴墨，我们一起去福音殿。楚玉，吴墨犯了什么滔天大错，你竟要这般折磨他？你是谁？那个奸夫？楚玉他居然不认识自己了，他这么对吴墨，难道是因为脑子坏掉了？报上名来，让本座看看，是谁敢在幽篁阁的地盘上弄脏了本座的人。楚玉，你这个禽兽，在说什么鬼话？快解毒！你真的要他死吗？是又如何？你不是问我是谁吗？贾氏灵犀彻有一种独门烟毒，无色无味，杀人无形，在我进殿时就已经放出了。你若是不介意，今日就和吴墨比比，谁的命更长。我现在就先杀了你。有你陪葬，足以。很好。楚玉咬了咬牙，终于不敢拿命去赌。解药。放我下来！这个只能延缓发作，需每隔3日服用1颗。你延缓发作？若是给你解了毒，我还能有活路？他垂手站在原地，只觉得一阵灼烧般的感觉从周身泛起，紧接着原本清晰的视线突然变得模糊。遥远的黑暗之中，一抹火光由远及近，在眼前渐渐地烧起了一片焚天烈焰，古籍燃烧着熊熊烈火，掉落在冰冷的大理石地面之上。楚玉只觉得那抹光亮渐渐地将它吞噬，城市里的斑驳色彩就如同繁星般闪耀，最后消散在一片浓郁如墨的夜色之中。多年前的巡展之上，他被一枚刻着蓝字的古玉吸引，从此踏入了一个将自己称为少主的异世界，也让他第一次见到那个让他一眼万年的男孩。几年时间，从相识到相爱，他们约好，一个努力修炼术法，夺得幽篁阁主之位，一个拼命练习剑术，成为阁主身边独一无二的幽篁石。可就在吴墨拿着自己亲手雕刻的阁主信物来到身边之时，他却感觉灵魂正被一股无形的力量裹挟着离去。吴墨，
我可能要回去自己的世界了。你是我的，只能是我的。你在这里乖乖等着我，我一定会想办法回来的。意识剥离的一刻，他拼命地睁大双眼，想要把他的小暗卫铭刻进心底。可是醒来之后，那些记忆却随着不完全的召唤阵法，永远地留在了无法触碰的脑海里。主上，主上，上辈子我们见过的。如今他终于记起来了，他们何止见过，他们是那样刻骨铭心的相爱过。他记起了那句让吴莫苦守了一辈子的誓言，也记起了曾经多年每一天的相守相伴。泪水倒映着火光，坠落在苍白的大理石地面之上。吴莫，林清燕跌坐在地上，看到男人倒下许久，竟又爬了起来，眼中渗出了一丝惊慌。苏瑞微眯着双眸，面无表情地死死地盯着自己，还带着那么一点警惕的意味。而吴莫，他的吴莫正微红着眼眶，拖着虚弱的身子，一点一点地向他爬了过来。主上，吴莫认出了自己，仅凭着那一句沙哑的呼唤，他就毫不迟疑地认出了自己。吴莫，我回来了，你受苦了。还是他太慢了，太慢了。主上，这一次也没有食言。他的主上回来了，真的回来了，没有忘了自己，也没有让自己等上一辈子。在水牢里挨过的日子太冷了，一天又一天，痛苦而绝望。此刻即使他知身边有外人，却还是舍不得放手，舍不得放开主上怀里的每一点温度。对不起，让你久等了。林公子，请把解药给主上吧。什么解药？就是地上那个药丸。没有什么毒药，我骗你们的。刚才多谢林公子相救之恩，关于主上之事一言难尽。既然都是自己人，就不必相瞒了。简单来讲，就是和我的另一个灵魂共用此身。至于以后，就只是我一个人了，你们放心。那本书已经烧了，养父、江一怀、东皇，所有那些舍得的、不舍得的，已经都回不去了。但是只要他的吴莫平安，这一切也就值了。属下明白。这种秘密他其实一点也不想知道，问就是容易被灭口。主上，和莫首领先去内殿休息吧，属下去换热水来。我回一堂开药方去。主上，别走，我想看看你。我不走，再也不走了。阿莫，我爱你。天色太暗，我也没有听清。我爱你，阿莫，我爱你。于是这份爱意他听见了，看见了，也真真实实地感受到了。阿莫，上辈子我对你所有的承诺，我们的过去，我都记起来了。主上，我好想你，好想那个让他苦守了一辈子的君兰，也好想这个不辞而别的你。上一世的君兰是他的救赎，也是禁锢了他一辈子的诅咒，而这一世君兰是他的爱人，也是他的主宰，也是他的全部所有。我也是，这颗心明明是我的，里面装的却都是你。吴莫，我离不开你了。楚玉偏过头，轻轻地吻上了吴莫的双唇。或许是顾及着他身上的伤，他吻得小心翼翼，就像是轻柔的羽毛落在了唇瓣，带着几丝试探的邀请。主上，与之前的被动迎合不同，这一次吴莫竟然反客为主，每一点侵入和索求都充满了强烈的占有味道。主上，热水到了。不合时宜的通报声在殿外响起。进来吧，阿莫，看看我伺候你的手艺进步了没有。吴莫透过朦胧的雾气看着男人，微微有些失神。曾经相伴的那些年，他们喜欢挤在一个浴桶里互相擦洗身体，有时候擦着擦着就有点走火。
但因着越族之人籍贯前不能行房的规矩，便一次次的忍了下来。主上，吴墨想和您一起，就像从前那样。好。